哎，大家晚安，大家好。有，是不是还是要自我介绍一下？没有，只是一边听那个你是直播出去的声音，应该没问题。啊，好，OK，帮你 check 完了。谢谢，太好了。我想说，这其实是观众的工作，给他们一点事情做。对，大家交给大家。那个，如果声音要再调整，记得直接在聊天室打出来。没错，没错。Yeah，耶，那我需要自我介绍吗？要介绍吧。好，耶，我是会记的网络喝出品，大家好。大家好，我是伊里。那个，嘿，Yep，就这样哦。平常在 YouTube 开直播，然后通常都是打游戏，最近会再多加一点那个跟大家聊天的节目。啊，Yep，耶，拜，耶。耶！那我们来跟大家简单打个招呼好了。伊藤绿茶晚安，阿杰晚安，礼物晚安，晚安，耶，马自力晚安，耶，Hello，耶，贺宇晚安，各位鸟咪狗追晚安，大家好，耶耶！这个节目好像也不需要太多的说明哈，我们就可以直接转盘开始聊天了。对，我们今天就是交给火车来转盘，然后转到什么就聊什么。对，就是一个蛮唐突的，对的一个节目，对，应该没关系。应该是可以啦，就是我怎么讲，我很少，我没有太做过指定话题的聊天。哦，你说指定话题是开播前，然后就是 focus 在可能一个话题这样子。对，比较少因为我平常聊天台比较多都是画画，然后边画边聊。然后只有固定几个节日才会说有什么主题来跟大家聊一下，然后可是每次聊一聊都会跑到其他地方去，我也很困惑。毕竟是聊天嘛。对，毕竟是聊天，很容易跑去别的地方。对啊，三次方晚安。我觉得等一下就是，如果聊天是有一些回应，就是你想要延伸的话，我觉得也不用太拘泥，反正我们本来就很 free 吧。给讲300兄弟。好啦，那就开转咯。Let's go。go go go。到底转出什么呢？我根本就看不到那个字，太小了。有，你可以把我拉下去一点点。对耶，我们都挡到了。对，好，我们不要太膨胀。OK， 头不能太大。对，不能站太高。OK， 请问你题目出来了？没错。那是我来问你吗？可以。好啊。毕竟是你的主场。我差点把主 key 抢掉，我很担心的。不会，蛮 free 的。OK， 好，那你最近一次感到深爱或是被深爱是什么时候啊？感到深爱或被深爱的时候，我思考一下。应该算是前几天回老家的时候，跟长辈聊天的时候吧。就是久久没有回去一次，但是至少都还有那个会分享会分享家里的状况，然后我也是就是一边聊一边回应这样。就是至少说，我翘家这么久了，然后还那么久没有回去，就至少算一个，还是有一种就是我没有被抛下的感觉吧。好，我想一下，我好像也是很久没有回老家了，真的，该回地下城一趟了。可是就那个地下城蛮远的，所以就
一直有个阻力，没有很想回去啊。那就那至少打个电话之类的。好了，是该啦，是该啦。加减联络一下。最近一次感到被深爱，果然还是观众嘛。对，可以呀，可以呀，没有在 gay 掰啦，真的啦，真情流露啦。对啊，就是因为我前几天有发一个文，就是说那个街访剪不完，所以这礼拜停更。对，就发现蛮多人都有给我一些很鼓励性，就是很友善的留言，然后就发现我的努力都有被看见，蛮温暖的。对啊，就是大家都还是希望自己的主播能够活得自在，活得快乐。就蛮对啊，就蛮感动的。我就觉得大家蛮爱我的，就谢谢大家。我也蛮喜欢，就是大家给的那个正向、温暖的回馈。本来以为你要说你也蛮喜欢我的，这也是啊，这个不用讲吧？好了，这个讲了大家会太开心，还是不要乱讲。对呀，可以。下次要收钱，要收钱，这个只是先傻逼数一下。新高人气价哦，刷来爱格里贝哦。然后盖开机。哦，云晚安。还有阿莹跟素人，你们好。Hello。好。耶。我们算回答完了齁。差不多了吧？是不是我把话题变得很尴尬？不会啊，我觉得就只是刚好在一个不知道怎么接下去的一个那个空白拍而已。哇，怎么都这种的？哎呀，哇，这个有难哦，好深入哦。对啊，这个我也要想一下。我还蛮多的耶。你要挑一个最痛的吗？还是最能跟大家讲的？最痛，痛到无法释怀。反正不是跟喜欢过的对象有关，就是跟家里人有关嘛。我想一下，所以不是感情上的，就是亲情上的。对啊，就是只能围绕在这种关系上，不然的话好像也没有什么特别的那个，没有什么特别的，就是真的会痛到。以我来说，我痛的话，就是真的就是感情跟亲情。然后亲情的话，亲情是有在释怀啦，就是觉得必经之路。但是如果要论现在最痛的话，可能还是以前的朋友，就是那个直接断绝往来的那种感觉。哇，好狠哦！要说狠吗？我觉得这算一种防卫对他来说可能是一种防卫手段吧。因为当时哇，这要讲古这个，可恶，这个好想收钱。你可以留到会线的时候跟大家讲。我可以先透露一些，就是以前算是认识的，大概也是。我算一下，大概至少5年多以上的朋友，然后也是什么都可以聊那种。然后虽然是异性啦，但是就是在某一次我们约出来就是见面之后，然后我是很后面才发现说，其实他那一天是对我有好感的。我靠！但是因为后面有这中间有一些变化，然后他就发觉了一些端倪。应该也不能说我就是不是我的错，就是不是我做了什么坏事之类的，不是，是因为他就是他想通了一些事情，然后最后就想说不要打扰我，就直接选择就是真的完全跟我断绝往来这样。哇，就是那个时候是刚好在读书，应该说。认识的前面几年，我刚好就是在读书压力最大、最脆弱的时期，
但是就是我们一直彼此聊，然后他也会分享他家的事情，我也会分享我自己的状态跟一些遇到的困境。那中间是出来读书，就是我们彼此出去读书之后，联系没有到这么多，但是在某一年突然又多了一点点联系，然后我们就约出来稍微的看个电影啊、吃个饭啊之类的。然后在那天原本是他可能想要跟我表达一些情感，但是他就是那一天就不了了之了。然后在可能隔一段时间才发现说，我没有办法联络到对方，就突然他像是在我那个面前蒸发一样。然后我是知道，我是还有稍微看到他留了，就是在某一些角落留的一些类似发文讯息之类的，我才知道说，原来那一天是该怎么样，就是他的想法是怎么样的，但后面就不了了之，然后就选择算是看开了的感觉，然后就选择跟我断绝任何的联络方式，这样。有点小意外啊。这能问吗？就是所以你原本对人家是没有就是爱情上的感觉的，就是很好的朋友，但是也同时对他有一点点喜欢，就是对。但是我比较想说，就是这样有点奇怪，因为我讲到的是那个交易不成仁义在，买卖不成仁义在，但不是这样子，用错场合，人家那是商场。OK， 想说，我觉得可能对他来说有点难释怀，但是我也能体谅他选择用这个情况来跟我，就是眼不见为净，我能理解他的情绪，可以的，没关系的 ，Yep。就是我要记的话，可能会只记得这一段，就是近期，算近期嘛，也算也算一段时间，但是就我还蛮惋惜，之前可以怎么聊都可以的朋友，就突然消失一个的感觉。Yep， 撞车了，我的跟你的超像的。哎，真的假的？还是说？我说真的，不可能，不可能，是异性，对，来换交给你了。我现在突然觉得我这个好想收钱哦。大家记得开始，我们要卖门票了。好啦，还是讲一讲啦，就是透露一些，详细的之后再上，对，详细的后面再慢慢来。这个也真的是讲古欸。这个是在认识火嫂之前蛮久的事情哦。对，然后那个时候我也是在读书，那时候是没有课，到底乱讲？不是，这个没有课，没有的课。对反正就是也是大学的时候，然后也是什么都能聊的朋友，就是真的也是会讲一些家里的事情，或是一些很个人深度的烦恼这样子。对。但可能跟依依的状况比较不一样，是只有我晕，或是我晕人家，对，哇，然后对方对我应该是基本上完全没有那种想法，body 的感觉而已。对，但是我可能太热情了吧，反正就是我有表现出来，对，然后后来就是也是基本上是断绝往来，对，哇，好难过，对啊。然后有时候觉得那个难过，其实主要是失去了一个可以聊很多话题的朋友。对，没错，就是以前就是习惯的对象突然被拔掉，就是讲话的对象被拔掉的感觉，就是有一个空洞留在那一边。对啊，而且就是曾经是还蛮互相理解，就有时候会觉得友情里面有很多东西是爱情没办法取代的。就是彼此的那个能讲的话也会很不一样。没错，对，是的，就不然除此之外，大部分的关系结束，我其实蛮容易释怀的。尤其是什么，就是比如说前任这种，就是敢爱敢恨，所以会很可以释怀。对，没错，对。但是失去一个朋友反而还比较痛苦
对啊，就是少了一个可以讲话的对象，或者是少一个理解的对象，就觉得很惋惜又很难过。没错没错。我想可能每一种关系都多少有一点，就是毕竟你也是用了你生命中很多时间跟这个人一起度过，你投入了情感，投入了时间，也投入了你的关注在里面。没错，所以失去一段关系，就是算是好像有点像失去了一部分的自己。哇，我好会写诗哦。对啊，哇，该写下来，该写下来，是不是？以后可以写歌。可以。对，好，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类似的经验啦，可能或多或少吧。希望大家都能大概理解我们的感受，这样。对啊，也不能说希望大家不要有啦，就是希望大家都能和平相处，好好的结束一段关系，这样。没错。好。Yep. Next. 我想要来一点火辣，结果今天这么温和，我有点意外。好那个好心灵深处。我想要点辛辣的感觉。那我加的辣不够多，我加一点呢，我加一些很呛的。真的吗？我想要来一点呛的。不成比例。好，没关系。来吧。那请问你目前的人生课题是什么呢？没有钱。这我。我也。没有钱不够。那是什么阻碍了你啊？我的惰性。你回答也太快了吧！问题都是我自己。哇，确实，我们通常都是先从自己身上找问题。对啊，比较好。找自己的问题。真的，不要怪天怪地，怪天怪地没有用啊。对啊。那你要怎么克服呢？努力一点，好，奋发一点，好。好空洞哦，怎么会这样？不然我等一下把我电话给你好了，你可以拨打客服专线，我可以帮你克服。没有，你打过来我就会说你去工作啊，你还没去工作，你在干嘛？太狠了，谢谢。有需要这种服务的话，可以。太狠了。我如果真的要怎么讲，就是要深度一点点，因为我真的这3项真的就是这一题的解答。然后现在人生课题就是钱不够，就是想要做更多事情，跟也想要多一点不一样的东西。然后觉得什么阻碍了你？我的惰性跟我的想法还有时间也都有一点点受到拘束，就是的感觉啊。然后我要怎么克服？还在努力怎么摸索，还在摸索当中，就这样。我想到的是，我有时候也会这样啦，就是有时候就是真的时间没那么多，但是我至少之前的我比较会觉得说，我好像再努力一点的话，可以硬挤出时间，然后我就会把问题归类成我太懒惰。但我后来发现，人的那个力气是真的有限的。对，就是毕竟大家都还是有机生命体，不是机械，机械也需要休息、停机跟保养啊。它也会过热啊。对啊，我们何况这种应该算是碳基生物吧？基本上你是碳基生物对吧？我算了，你也算。对啊。对，基本上碳基生物都还是需要多一点点休息跟喘息的空间啦，不然的话，急啊操没啊操到鬼龙拍毛。对啊，也是这样。对啊，你看，连那个植物都是要休息的，你们就是该休息要休息，对。真的，奉劝大家，该休息要休息，好好休息。对。好像是木香吗？不是，那是拟态出来的，那是我的血肉，就跟我的脚一样。算是可以理解成壳的一种啊。对，没错。好，好，哇，感谢子昌老师的降落。降落，感谢。哦，我应该说什么？开台辛苦了。辛苦了，欢迎耶！哇，你今天很认真帮我按音效，好 carry 啊，超 carry。
感谢子昌。我要做回来啊！他刚刚是在带大家讲点客语啊。哦，对，他今天是讲客语。不会讲客家吗？大家好。哦，其实我也不太会。是以礼。哦，你会耶？我不要，我头都要跟你学。false 应该没念错。我不太确定，我不会。我们尽力了，对。I tried my best. I tried my best. 哇 ，international。哦，感谢，看起来带很多观众朋友阿轰晚安，程修晚安，还有酒和茶茶晚安。我讲的是香港话，对我现在最近在学香港话，有时候会搞混，因为他们其实很接近。我觉得他们很多声音蛮像的耶。因为我有之前学到客语，可能是相近于粤语，就是他们可能有共同祖先是吗？对，可能是同一个地区，或者是同一个发源地之类的。原来如此，原来如此。对，还蛮接近的，还蛮有趣。然后对，反正深 V 就是我们找 VTuber 朋友来深入的聊一些话题哦。对，在进行这样的节目。Yep。然后我想当初我想那个题目还比较比较辣少一点吗？什么意思？你以为我们要干嘛？我当时想没有，我当时帮你想 title， 想直接丢出一个深 V 集中啊。我还加一个集中就感觉很奇怪啊。我比较保守啦。还谁啦？我主打一个清纯。我不赞的。不会啊，我觉得能把他骗进来看再说。Nice try。耶！不然我干嘛变成人形嘞？还不都是为了骗大家？有道理。好，那换我来回答这个问题好了。我觉得目前我的人生课题是我好像都会让自己过劳，我有点抓不到自己。对，你有类似工作狂性质。对，其实我一开始就知道我有。对，我有跟大家分享过，但是我本来没那么严重，我觉得我最近好严重。真的是有点操劳过度。就因为我就是一个很贪心的人，我就是很想要，因为我觉得那个时间有限，就包含我的生命以及也没有以及，反正就是我的生命有限，所以我就很急着想要赶快把我想做的事情做出来。这个嘛。对，但有时候就会抓不到自己到底能承受多少工作量，然后抓错了就会做不完，然后就会开始对，不过我还不知道是什么阻碍了我什么阻碍了你？对啊，因为以你现在的状况来说，你是想做的事情很多，但是时间不够，跟你的体力可能也不够所以阻碍的话，可能比较像是时间真的不够。我知道，那还是钱不够，钱够我就可以外包工作给别人比如说剪片。对呀，因为我其实还真的很想把一些工作外包出去的。有时候委外会就是该赚的钱还是给人家赚比较好。对呀，但目前就是我经济状况没有，没有让我觉得可以外包。对，还是亲力亲为比较好一些。对呀，因为自己是免费的。对，自己当自己的惯老板。对，自己不用付加班费呢。对啊，而且很好打发，就是对自己好一点，吃一点好东西，睡个好觉之类的，就可以满足了。对，多吃一个小菜就不错了。可以又有继续又有动力可以继续往前了。对，阿酸安。然后如果我真的可以外包的话，我其实蛮想外包字幕的部分，因为剪辑我会想要自己决定那个节奏那些的，但是字幕是真的可以靠别人。字幕这种比较好让其他人去经手的，可能真的对，因为它没有审美的问题，
它就是对就是对。好啦，就是许愿啦。如果有很廉价的人想要，好像不能这样子如果有人想要用低到不合理的价格帮我上字幕，可以跟我联络一下。对，就是大家资助火神那个，让他有经费可以用 AI 字幕对啊，其实语音上字幕。我现在还有个很头痛的是，中文比较多可以用 AI 上字幕，但是有时候有台语的部分就真的没办法。真的，对，还没有开发到台语的部分。对，我现在所知道最好的就是听台语打中文出来，可是我想要台文啊。对，没办法，这真的没有办法。好，所以我要怎么克服呢？我要赚多一点就可以外包了，好像不行是个循环就是会卡在那个钱不够钱不够不能赚更多，对，是的。就是陷入一个很奇怪的循环里面。对，那可能好啦，可能我要认知到我的工作能力是有限的这件事情，然后对自己好一点。跟 Dio 讲的一样，人类是有极限的。对，可以的话还是不排斥变成别种生物，如果可以让我做比较多，我可以搬到其他星球上面，他们一天可以超过24小时。谢谢，然后发现没有网路，不用开台了。哇塞，对啊，好，多一眼。伊藤绿茶提供的建议不错好，我应该要多关一点免费奴工，拿鞭子叫他们帮我上字幕，从我的猫开始。没有啦，没有虐猫啦。电话差点要打下去了。完了，好，太危险了。我们再来转一转好了，看能不能有。好，下一个议题。当救急生物不能晒太阳吗？他最后不是可以晒吗？还是我记错？对，他最后拿到红宝石之后，就是救急生物是可以晒的。对啊。怎么都这种的哇，好成长系好，我要拉一点。我们直接换一个啦。你看我们很 free。哇，这么 free。我是想说我已经做好就是有问必答的阶段了。怎么办？又是一个很不恐怖的。好，你最喜欢的休闲活动是什么？轻松。睡觉跟打游戏。我最近都没在休闲，但是你真的是该休一下耶。如果我可以休闲的话，好啦，我可以啦，只是我选择不这么做。对，自找的。但是我其实蛮喜欢玩 TCG 的，对然后我们玩的不太一样啦，就是伊利比较常玩应该是 PTCG，然后火神那边是魔法风云会嘛。没错，我已经好久没有玩了。不过我最近把电脑版的魔法风云会装回来了，我还是有对自己好一点可以，有好了。然后只要随时都可以接触到，你就是得到一个新的休息方式，可以让你有挂念。没错。但是我最喜欢的其实是电子版没有的，因为魔法风云会它一开始被设计出来的时候，就是设计成可以不限人数的，就是可以那叫什么群殴对。对，然后有一个特别的游戏模式，我不要讲太多，反正就是它没有人数上限，所以可以9个人互打这样子。不一定9个人，我随便举例，就你要几个人都可以，然后就会变得很有趣，就可以有一些社交要素。然后如果比如说 A 跟 B 都很强，但是你跟其他人很弱的话，你们可以先让 A 跟 B 互扁，就是对，没错，就是像是奇异的车轮战一样。对，然后跟一般的2人互打，我觉得那个体验差蛮多的，所以我其实很喜欢玩那种模式，但那个就要去实体的店家才有机会玩到。哇，这个赛制就是其他卡牌游戏都很少见。对啊，不过这也是比较休闲的啦，就是正式比赛好像没有在比这个。对，如果要比，可能没日没夜。对，那个可以玩超久，没错。对啊，对，大概就是这样。好，我们看今天一定要转到一些辛辣的，没有转到不准回家。对 ，OK， 没问题。没有转到不下播，不然就是我们要自己加油添醋下来。对，也可以。如果大家有什么特别想问的，打一打，我也是可以放进去啦。有什么辛辣一点点的，我最喜欢吃辣了。这个是真的，对不对？对，我还吃蛮辣的，意外发现。我没办法，我只能吃微辣，但我吃凉面会吃微辣，我不知道为什么，很怪。就只有凉面，增加那个香气吧。
那是命中注定了，我们还是得回答。他来第二次了，那没办法了，要来回答他吗？应该要第二次了，这就是命运了。对，好，不然我先好了。好，可以啊。偶尔也换我先，我想想，结果我还没想好。蜕变吗？我觉得，我觉得我的心态上还蛮想要做出一些心态上的调整吧。就是，哇，这个有点难化为语言呢。我以前在经营频道的时候，好像会很想要跟每个人都有很深入的。就是聊到天，或是我说的每个人是包含观众跟其他同行，也就是 VTuber 朋友，对，但是哇，看这真的可以讲吗？我最近觉得我可以开始摆架子，没有啦，就是你的精神跟集中力有限啦，对，你没有办法顾及到真的所有 all of them， 对，是没有办法100%把关注完全覆盖住。是有困难，没错。然后也不是说不喜欢跟每个人都深入交流，只是我觉得我好像有我觉得我有一些使命，好像得要去完成它啦。大家应该看得出来，可能有点自负吧，但我觉得没办法，这是个人特质，然后好像也没有很不好。然后就是我觉得心态上，我好像以前会觉得自己就是个流量小的 VTuber， 但是好像不一定要。认为自己永远会是那样子，好像可以拿出大伟 VTuber 的气魄来面对大家。不够大伟，我觉得还好啦，也是靠大家。可以的，你的订阅数已经我的1倍，我1倍了。这个也是也是啦，就是有时候我觉得这种创作者都很容易去跟那种更大的比较，就是你会 always 想要跟比你更大的人比较。这个是一个有时候会造成精神压力的一个大家常会有的心态。像我就会想说，那最大尾的台 V 应该有个10万订或是更大，我就会觉得我必须成为那个，才会觉得自己大尾。在那之前我都不敢说自己大尾。能懂。对呀，但就是会觉得好像心态上要认知到自己真的没办法顾到每个人。然后就是必须做事情的方式，可能还是必须跟自己原本习惯的不太一样。还是得做个取舍，做个调整之类的。对呀。然后我想那个版本的自己应该会让我感到骄傲吧，应该会吧。因为一开始就想要当 VTuber， 就是希望可以是我一个人跟很多个人讲话，就是我一个人可以同时影响很多人，我是希望可以达到这样。那好像就必须变大尾，那是没办法的事。对，不能逃避啊。做不做得到是另一回事啊，哈哈。确实，对，有时候要靠运气啊，那也没办法。喜呀、运呀、命呀。对，没错。那伊里呢？你最近有经历什么样的蜕变吗？我的蜕变比较像是近期可能也是心态上，然后心态的话可能算是交际方面的吧。人际关系交际方面的，以前可能我想想，以前可能会比较患得患失之类的，就是会为了留住别人的目光来去做一些奇怪的事情，但现在就觉得好像。这对我没有什么太大实质效益，然后我也觉得好累哦，我不想浪费心力，所以就会开始有一种我要把我的有限的社交精力跟我有限的跟我有限的精神，要摆在那些值得的群众对象身上，这样，像应该算是对，我想起来前几天嘛，也是刚好在你 Discord 那边分享到那个把你自己的精力留给值得的人身上，就是我近期算是更有深刻的体悟吧。
然后就是可能虽然现在已经是这样，但就是朋友不用多，重质不重量啊，的确，就是能交流的对象不用到太多，不用像那个真正什么都可以当朋友一样，但是有一些人是朋友很多，但是交情比较浅一点，没错。但另外一种就是朋友很少，但是交情都还蛮深的，所以我后面发现就是说后面。朋友少，但是交情深会比较适合我的社交状况跟精神状况，这样。哇，深有同感。而且我也觉得，就是每个人真的就每个人喜欢的都不一样，但是就是至少伊里跟我也是，就是比较贵精不多，那叫什么贵精不贵多嘛，反正就是对重质重量，反正一样意思，对，一样意思。Same energy， 对 ，same energy， 没错 ，same energy， 真的。而且我也觉得，就是身为创作者，就难免都会想要尽量讨好更多人吧，因为你想要大家来看你，可是有时候还是会发现，就真的没办法。就是你吸引到的不一定是你想要的。对啊，就有时候是会这样啦，就你没办法讨好所有人啦。你讲一些 A 群众爱听的话，可能 B 群众就会唾弃你。对啊，对。想要讨好所有人，最后累的就是你自己啊。没错，反正我现在还蛮任性妄为，蛮膨胀的。我就觉得我做我认为对的事就好了。那你不喜欢我是你的问题。我也还蛮就是近期比较像是类似有点放开来做自己，就有点像是做自己，但是介于社会规范之内是。对，有点手续邪恶的阵营的感觉啦。我觉得不错啊，你手续的话，就是可能 YouTube 也不能 ban 你，然后也没有人可以真的对你怎么样，蛮快乐的。就是有一个说法是，没有道德就不会被道德绑架。还有一个说法是什么？我想一下，我有听到一个不太一样，但我觉得有点 same energy 的是，就是不建议大家太早发现你可以没礼貌的对待其他人，不然你会太早开始太快乐，好像类似这样。那我说的没礼貌对待其他人，就是那些对你没礼貌的人，对你真的没必要，不用，对，就是人家打你左脸，你不用伸右脸给他打。对，我也没有叫你一定要打他啦，但是。对啊，你可以啊，你可以啊，你可以，只是你要不要学而已。你要知道你可以，对，对，那你要不要是再说，看你心情，对，看你心情，跟看你觉得值不值得去做。对啊，你真的很 M， 你就喜欢右脸也给他打，你就去，那就是那就是你的自由了，反正你也爽到，那就好。对，就是好像我忘记是古典教，中国古典文学还是哪一个还是《论语》有讲说那个最后还是得以直报怨，就是你有怨就是直接报，这种感觉。我有听说过一个说法啦，就是有一些什么以德报怨的故事，比如说是什么在忘记是谁了啦，某一个人他成为皇帝之前受到一些不好的对待，然后成为皇帝之后就以德报怨。然后我看有人有评论说。他之所以会以德报怨，是因为他已经是皇帝了，然后他做这件事情，完全就是可以让他的名声变得非常好。对，就是他只是，就是他报酬没那么赚，但是他做这件事情反而很赚。我想到另外一个比较粗俗一点说法，那个对他好只是他 play 的一环，应该差不多吧？好像有，就这种感觉，对，然后。当时的以德报怨跟现在大家常用的以德报怨又是不一样的意思，意思不一样。就是对之前的以德报怨是有点像斯德哥尔摩，人家对你个坏，你还对他好的这种感觉。然后现在以德报怨是人家明明对你那么好，你却反过来咬他一口这种感觉。但是以前跟现在这个语境完全不一样。意思。然后我觉得以前的那一种真的就是刚刚那个情境来说，就是那个皇帝只是他 play 的一环这种感觉。而且他对他好的同时，那个人也知道他随时可以夺走那一切哦。对，就是命在旦夕，真的是 play 的一环呢，真的是 play 的一环，随时都可以被处理掉的那一种。我觉得贺宇说的也是，好像有这句话哈，以德报怨，何以报德？确实，对呀。你对坏人太好，不就觉得对不起好人了吗？好，那我们再来。
请说，请说。我东西掉了，稍微剪一下，你可以开始转。哦，好的。加油啊，伊利！你可以的，你一定捡得到的。好了，捡到了。太好了，我为你感到骄傲。差点是我想要聊的内容。这个是不是也没有很辛辣？这个很普通的，这只是阐述而已。我被嫌弃了，很普通。那我们赶快打一打，继续转。现在还在那个前菜比较没有味道的。对，我是比较内向还是外向？没有具体例子。我一定是内向的人啊，但只是在比较熟悉的环境跟比较自在场合才会变外向啊。我觉得然后有什么？对啊，然后有什么具体例子？就是我刚跟认识的人一定会畏畏缩缩、唯唯诺诺。这我。对，所以我们应该是很相近的类型。对，我也蛮内向的，就是我也是跟刚认识的人都很有礼貌啦。对，就是我那个我比较呈现出来就是一个比较拘谨，然后会比较在意礼貌，这就是我内向的表现。对，我也是，没错。然后就跟线上线下也会有差，就是线上聊多嗨，线下还是会就是先拘束一段时间，然后等到真的开关被打开之后，才会开始放肆这种感觉。需要一点，还是需要有一点那个啦，熟悉的基础才敢乱啦。对，人家就是人称闷骚啊，对我确实也被这样说过。对，就是很闷骚，就是很慢热，然后很闷骚，就是其实我们内心活动比外在表现还要更多，外冷内热啦。对啊，没错，对，这种感觉，没错。耶，我不知道大家应该可以相信吧？就是并不是说会出来当 VTuber 就一定很外向，没有这种事。其实当主播有一大票都是 I 选，我也是蛮意外的。真的，好像蛮多的。我们来看还有什么。希望可以抽到我想讲的题目。刚刚那个好想那个哇，我有很多想聊都还没转到。想要回到某个特定年龄吗？我会回到几岁？特定年龄我可能会想要回去读大学的后半时间吧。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是最理想的状况，我的课业压力不大，然后手上也还有也有蛮多存款，然后有事情可以做，然后交际圈现在都没有了，然后交际圈也是相对比较广泛一点点，然后现在真的是什么都没有没有体力，身体又烂，然后没有什么钱，然后朋友也没几个。这种时候就很想接你还有我，但是大家会太开心。但你还有你的观众，只要付钱，只要大家付钱，你还有你的观众啊。对，也是。我觉得有人问的问题很好，是指回到过去，还是此时此刻肉体年龄变小？对，虽然这个问题是我放进去的，但是我回答前，我想要问伊利，你觉得我应该回答就是我应该？就是给你来解释这个问题好了，你觉得回到他是可以特定年龄带着我现在的知识回到过去那个时间吗？那我一定回到小学从我一定越早越好，没错，这应该不用讲，一定越早越好。对啊，我前额叶应该说，人家都说那个25岁前额叶才发育完全，对啊，我现在前额叶都已经差不多。已经熟透了那一种，我只要把现在的那个脑袋的状态带回去，越小的话，我一定拜托，我可以不用再去读什么野鸡大学，我可以直接去国外发展，好不好？我觉得其实任何人只要可以带着现在的前额叶跟知识回到随便一个很小的时间点，都是超 OP 的。对啊，就是开会挂你就把你那个妈妈10块，然后买零食那些钱全部存下来，然后拿去 all in 一些 all in 台积电吧。对，你基本上已经无忧无虑了。对啊，甚至把家里的那个烦恼也一并解决耶。真的。
然后就可以挽回很多后悔的选择，哇，好爽！对啊，很爽哎，好像有点太爽了，有点，所以才不被允许这样做。对，特定年龄真的是就越年轻越好啦，不用想。没有办法这样独挡啦，这样大家都随便玩、随便赢了。说不定那个人生破关之后，说不定会解锁一些2周目模式。We never know。原来整个世界只是无形力量的游戏机，也不是不可能啦，是我们真的不知道。对，也是。对，反正很多事情都是电子跟电子的讯号连接，说不定我们真的就是大型的电玩。对啊，好像有个理论也是说，就是你其实也没办法证明不是这样。好，这个太悬了，我们还是再转一转。我们把那个情境拉回现实一点。不要想了啦，行啊，行。行，真的行。哦，有没有做过什么？知其不可为而为之的事哦。没错。我想一下，有什么不该做，但是我还是做了。哦，跟我理解的知其不可为而为之，比较像是知道他可能做不到，或是我的理解比较像这样。如果是要讲做不到的事情，知其不可为是做不到的事情。我知道做不到，但还是做了。我觉得现在做直播就算是的，因为这一部分其实没有在我的人生规划里面。是可能很多人都没想过。对，还蛮随遇而安的。然后我也没有想过我可以开收益化。从一开始的时候，就是没有想过可以开收益化，结果还是成功了，开了这样子。然后做不到的事情，好像比较还好因为我是只挑软的吃，就是想说可以让我达成的，我才会比较有把握走上去这样。好，我完全不是这样的人。爱情交给你。我觉得我蛮明显的，就是如果大家一开始有看过我。基本上是文案，就是包括什么标题跟内文都是全台文，然后全台语的在活动，那个就蛮知其不可为而为之的。对耶，就是有能力看或是会想看的人，其实真的很少啦。但是我又觉得，那你还是做了。对啊，就觉得该有人来做这件事情，就是就是虽然在座的各位可能不一定像我对台语文有那么热忱啦，但是可能有一些也很有热忱的人，可能会希望可以用全台语跟全台文过日常生活，就是一个终极目标。对，就是一些台文使用者的终极目标。那我就觉得，如果娱乐的方面不能用全台语跟全台文满足的话，就没办法达到那个理想世界，所以就觉得有人要出来做这件事。你已经拿到餐桌上的那一个餐巾纸了。什么意思？餐巾纸，那个第7部的大总统啊，就是一个圆桌上，大家要决定用左手边的，用左手边的餐巾，还是用右手边的餐巾。从来不是取决于固定哪一边，而是第一个人拿哪一边，就是大家都要用哪一边。这是奇妙比喻。对，就是花木老师很喜欢用这一种很日常比喻来放进去他的作品里面，但意外的很有道理。对，而且很有想象空间跟亲近感。蛮厉害的。呀。对，但反正我现在还是有调整一下策略啦，就是，好，今天就可以不用细讲。对，对。但我觉得我还是持续在做着有点浪漫主义的事，有点理想主义的事，对，这就是浪漫啊，可以。对啊，我好浪漫，真的啦。That's right, so romantic. 0287晚安。Yeah, hello. 对啊，好，好，我就不要讲一些爆言了。
好，还是讲一下。之后，你要说没有啊，就是我现在如果开始都不讲台语，然后就是做一些跟台语没什么关系的企划，搞不好流量还会比较好啊，我就不要啊，我就不要啊，对啊，对，有些东西真的是自己选的，对，就是大家都会，就是有些基本上的观众都会说什么，为什么不这样做？这样做你就会红啊，有时候就是我不要啊，对，有时候我们还是毕竟是独立的个体，会有一些自己的坚持。对啊，没办法，大家自己有自己的那一把尺。没错啊。希望可以来点辛辣的。好淡哦！怎么都是爱情话题啊？这算吗？差不多算，跟情感很多。我看一下，爱跟喜欢有什么不同哦？对我来说，我会觉得是执着。哦。人家说是单一性那一些，但我会觉得比较像是执着，就是喜欢你可以很多面向，但是爱就比较有虽然讲有点一竿子打翻一船人，但就是爱就是会有点偏执的感觉在里面。哦，有说服我耶。对，就是比较激烈的情感会投入在爱身上，跟比较一点更深入、更偏激、更专注于某个对象上我才会觉得说这比较像爱。然后喜欢就是真的很广泛、很泛用，然后也很多面向这样子。我突然发现啊，你先。因为想说受词都可以很多种啊，所以就是可以套用在任何地方。你说我爱咖喱，对，差不多。跟我喜欢咖喱那个执着的程度有差。对，就是如果是我喜欢咖喱的，可能是我喜欢咖喱啊，然后我爱咖喱的话，我爱咖喱，我超爱咖喱这种感觉。通常会出现的语气会像这种，我觉得会有这种差别。懂了。我刚刚发现一件事，就是其实语言一直有一个特性，就是一个词有时候在不同的语境意思会差蛮多的。比如说爱跟喜欢，对，就是同样是爱。在讲我爱咖喱的时候，跟在讲我爱火烧的时候，好像意思有差。对，会有一点点微妙的不一样。应该不是一点点啦，还蛮差。如果我爱咖喱跟爱火烧是差不多的话，应该是有点蛮难过。对，我会被做成咖喱。强制待在那个电路板上跪个3天，就会说什么你去跟咖喱结婚啊？救命！好了，我比较讲感情上，我认为爱跟喜欢有什么差别？至少我自己在用这两个词的时候，我觉得爱好像比较需要有一点付出性吧，就是我觉得爱一个人的时候，就会想要为他做一些什么，然后会想要支持他做他喜欢的事，然后会一些特权会摆给爱上面这种感觉。没错。喜欢就比较是个人，然后比较内在的，就是我喜欢他，不代表就我不会因为喜欢他就很想要啊。当然了，有时候喜欢一个人会想要对他好，但是我觉得那个程度差蛮多的。我自己的感觉啦。对啊，对，好像就这样。可以。对，差不多。对。然后我发现。这个是唐突的分享，就是好像在中文上要讲说喜欢谁的时候，就蛮偏感情上，就是可能就是有一点爱情上的感觉，我们才比较会去说我喜欢谁。对，但是我发现好像在欧美的时候说 like 的时候，比较不用到那个程度，然后比较友情上，就是很轻轻的，就是非常轻描淡写就可以过去，也不会太多琢磨那样。对，它不是一个很一定要在。爱情这种感情上才会拿来用的词。那我其实也没什么受过欧美文化的熏陶，但是我个人在讲喜欢的时候，也比较尝试类似那样的意思。我好像还蛮常讲的啦，就是会说我蛮喜欢伊犁，或是蛮喜欢礼物的，就不是那种喜欢。你们这些同人女不要再听起来很凶，收起滤镜，收起你的滤镜。对，不阻止，但是对你们开心就好。好，我们继续。
不过同样的，我也觉得爱有时候我也不会只限制在爱情上啦，就是我好像我不知道有没有说过，就我蛮爱我的比较铁的，就是观众们的，但那个爱显然是另一种意思，可能比较像家人了。不一样的，比较接近的，那个算归属感啊，对，的确，比较深切一点归属感，这样，没错。好，你觉得你在这个世界上，除了一棵植物之外，还扮演了什么角色？我其实还不太确定耶，因为现在还真的蛮像一个 NPC 的，就是可能一个随处可见的一个奇怪的有在网络上活动的生物这样吧。因为我还没有确切找到我的定位会在哪一边，而且我也不知道还不太确定说我到底能做到些什么。所以可能如果是要说扮演什么样的角色，我会觉得其实我在小时候会把自己放在主角位，但是后面越长越大，发现说其实比自己更有光芒的人还蛮多的。我感觉很多人可能都有这种经验。就是我忘记之前在哪一边应该是跟大家聊过，就是可以接受自己很平凡这件事情，你不用把自己放太，就是不用把自己想的特别的重要，或者是要特别的一定要做大事，一定要做什么非凡的成就。你可以享受你平淡的生活，你可以享受你觉得你自在然后快乐开心的事情也好，不管它到底会不会为你带来多大的回报，或者是会有多大的收益，那你可以就是选择你想做、你喜欢做，然后也是普普通通，就像简单种个花、种个草啊，然后也是什么做个简单好吃的料理给自己吃就好，这种做一些平常 NPC 做的事情也不错，所以我觉得应该还算是目前还是 NPC 的角色啦。这样。但我觉得有时候甘于平凡也是一种得到幸福的方式。是，就是你要求的不会太多，你知道你会得到就这些，这样。哇，我觉得我的历程比较有趣耶，就是当然我觉得小时候可能多数人都会把自己放在主角的位置上，那我也是，对，没关系。对啊，但我感觉我好像在开始到学生阶段，可能国高中吗？大概那时候开始就觉得自己想要当一个，如果以游戏来讲，比较像辅助的角色吧。对，就是后排帮人家上 buff 的那种。我觉得这也不错。对，有经历过那个阶段，然后那时候是，我好像很少，我想一下，这能讲吗？我想一下。你慢慢讲。总之就是我曾经当过比较像后勤支援的角色，就是辅助别人创作，然后不是自己出来抛头露面的那一个。对，曾经有担任过那样的角色，但是后来我好像就决定不要当辅助了，我要去当反派。哇哦！对，伊藤绿茶讲的反派角色没错。我其实好像到某一个时候意识到，我蛮想当类似反派角色的，就是为什么呢？因为其实大部分的反派角色都是有很强烈中心思想的，然后他很执着，对，他没有那么容易被改变。然后因为我有想实现的愿景，就像很多反派一样。对，所以我好像觉得我必须去成为那个会被大家注意到，然后可以理解，可以传达我想要讲的话，或是传达我想要做的事的那个存在。对，但我没有想要被英雄杀掉。对，对，只是我觉得，如果是执念这么深的话，好像比起英雄更像反派。你说执念强烈程度？
对啊，而且我会想要把大家绑架来地下室参加联动，这样子蛮喜欢成为那种幕后黑手的。毕竟我喜欢想一些企划给大家玩嘛，那基本上就是反派角色。你看夺魂锯也是嘛，把他抓来玩游戏嘛；枪弹辩驳也是把他抓来玩游戏，一样啦，一样啦。确实是这样，没错，是这样没错。然后就对啊，因为我发现我那个其实辅助角色，如果大家有玩游戏的话，有时候会觉得辅助角色蛮难玩的。对，然后我发现我玩的不是很好，所以我就觉得我好像没办法当好的辅助，我就去当反派好了。我在游戏里面也不太会玩，但是以实际做 supporter 的话，我好像还行。因为是以幕后的话，因为我自己在以前接活动的时候，也多数是，真的是幕后工作人员型的啊。因为要带小朋友带活动我还可以，但是要当小朋友的那种队服我不行。然后我觉得那个 I 人可能很难哦。对，真的好困难哦，我快爆炸！那我第一次接队服直接爆炸，然后后面我是有变成有管器材，然后也有去带一下活动。我发现我比较大的意愿可能就是器材调度，再来才是活动的教学这样。就是这可能真的是让我跟器材对话啊！你是会跟器材聊天哦？也不是啊，就是让我好好的摸器材就好，不要让我跟其他生命体接触的感觉。好，那我们继续往辛辣的话题前进吧。反正把不辛辣的转完，就会转到辛辣的嘛。对啊，我就顶昂地，咱昂地到底高不？不会，如果没有任何评价或限制，我想完成的梦想是什么？没有任何评价跟限制，我想完成的梦想，其实我很少开始在有点想，不对，有点少在想这方面的事情。因为梦想就是我发现我的梦想好像从以前就还蛮实际嘛，就不会到很太好高骛远。对不起，我好高骛远。因为我就觉得我好像也没有那个命可以爬到很高。是这样子吗？对，因为我就有一段时间就应该说近期就是越来越觉得自己做的事情就是卡在那边。想再上去就有困难，或者是有其他事情阻碍之类的。就像我之前接触过的兴趣类的休闲活动，想要再往上就有一点困难就是发现说好像有点困难，但是是刚好在一个不上不下的范围里面。就比方打电动也是啊，然后实体的之前我也玩过战斗陀螺也是，就是好像要抢也抢不上去，然后它就只是那样而已。然后前一阵子就是卡牌嘛，卡牌就是最多也只是就是打完11场比赛，然后最后名次就还蛮普通的，没有进到第二天的决赛。然后现在做直播的话，就是好像也是在一种有点不上不下的阶段，所以我还算蛮认命，就是我要认清自己的实力就在那边了的这种感觉。我可以成为就是稍稍有就是跟其他大众比起来稍稍高一点点的范围，但是没有办法真正到很高手的境界的那种。所以要讲梦想的话，还真的是没有想到。我觉得有点像被磨掉的感觉啦。被那个现实的铁拳打一打。对，我就是被现实的铁拳制裁的那一个。好，原来是这样。对啊，对，就是我可能也要再想一下，或者是可能也需要回想才会想得到这一件事情。不然的话，近期真的是没有什么在想梦想这件事，因为我现在最好的梦想就是安逸的生活而已了。这不是那个吗？积量基因。对啊，
我要毫无压力的睡着，这就是我的梦想。OK， 从不抽烟喝酒也仅止于浅尝，没有错。天哪！好，但我觉得没有一个太执着的梦想也不一定是坏事，因为有时候有一个很执着的梦想的时候，还蛮容易自寻烦恼或是愤世嫉俗啊。对，因为我就是这样，有时候会觉得自己会做一些比较愤世嫉俗的事，但是又觉得就没办法，因为我的执念也是蛮深的。哦，这个完了，我觉得我今天真的变成那个台文 but， 但是反正大家应该也知道我跟台文有关。对，我想完成的梦想就是就是我希望让想要用全台语生活的人可以有舒适圈吧，就是包含你一整天做的所有事情，买饭、吃饭、跟人聊天，然后享受一些那个现代社会的娱乐，都可以不需要被迫使用别的语言。对，我觉得这个蛮难的，这个有生之年不太可能完成，但是就那算是一个终极的梦想。这个还蛮伟大的。对啊，能力不怎么样也可以拥有伟大的梦想。对，但它会驱使我去变得更有能力啦。是，对，是没错，这就是一个往前进的动力，没有问题的。但有时候执着比较深，就是会一直自寻烦恼。但是，反正我已经这样了，能继续这样吧。对，没关系啊，有执着就是有爱在里面啊。套回去刚才的意境里面。而且我发现我不这么做，就会有另一种不快乐，所以我也没得选。好。听起来好像在怨天怨地，但不是那个意思，不是那个意思。就是对自己的恨铁不成钢的感觉吗？可能多少会耶，对啊。原来。下面一个，怎么都是这种的啦？我为什么形容理想中的友情？理想中的友情我其实现在就有蛮多正在交际中的，已经是我理想中的友情了，就是偶尔聊，偶尔在线上的。你是梦幻中的友情，真的假的啦？就是太夸张了吧？跟我其实就是还蛮，就是有时候还蛮讲垃圾话，然后也是有实物上的交流，也我觉得就是跟我现在理想中又更高一个层级。因为我理想中的话，其实就是还蛮淡如水的感觉。就是偶尔可能出来吃个饭啊，甚至可能也不用吃个饭，聊个就是线上用文字聊个天，互传一些奇怪影片，这就已经是我还蛮满足的现况。然后再不然就是偶尔约出来，可能吃顿饭、喝个酒之类的，大家聊一下最近发生什么事情，或是遇到什么事情之类的，所以我就觉得还蛮不错的。那我真的跟你也蛮像的，我也是比较，我觉得就是怎么讲，那叫什么？好爱讲一些中文典故，君子之交淡如水。对，就是可以多用。可能像我们这种，好啦，我不知道这样直接贴标签好不好，但是可能像我们这种 I 人，就是不需要很多很一的活动。对，我刚刚也正想要补一句说，因为我自己也不会太会出去活动，我不太想要出去抛头露面，所以我觉得在用线上聊天也是可以，就是至少有做那个交流到了。对啊，就是这样，没有说不是评价说怎样比较不好，只是就比较不是我们这种人会喜欢的社交活动，就是对，这就是习惯性的问题。对啊，像有些人就喜欢出去做一些什么很嗨的啊，一起跳舞啊，一起去什么地方玩啊，然后就是对，让至少我跟朋友我比较喜欢的交流方式，可能就是谈一些有深度的东西。对，那这些事情就不一定要出门，就是打个字也可以做到，然后好像这样就会满足了。你至少就是发现有人懂你，然后你也懂他在讲什么，这样我觉得就还蛮开心的了。对啊，的确啦，的确跟伊里的友情是蛮可遇不可求嘛，就是
反正就是很舒适，然后就是也不用特别有个压力，说什么一个礼拜一定要跟他讲2次话，不然感觉怪怪的。不会啊，对啊，对，可能有一些真的就是蛮多，对我还蛮多，就是那种偶尔讲一下，就是每次讲话都还蛮那个，蛮投机的那一种。对对对，我也有就是蛮好的朋友，但是2个月才会想到跟他讲1次话，但是感情还是很好。对，的确有，的确有。对，我觉得虽然他们在开玩笑，但我觉得他们说的好像有点道理，就是淡如水也可以跟水坝一样啊，就是它可以很清澈，对啊，但非常非常的多，非常大量。对，它还是可以是很深厚，然后很有内涵的。是的，没错，没错。太好了，我们又更了解彼此了。好棒哦！好好笑。啊，来了！耶！现在变成一个随时讲完这题就随时可以下播的状态。哇 ！KPI 达到了，又讲到辛辣的。我才刚尝到一点点辣味而已。变幻莫测啊！好的，那这一次是看到别人使用台语火星文，会想纠正他吗？其实最近会。你要不要先跟观众朋友解释一下那个台语火星文是什么意思？好，那大家都知道火星文是网络用语，就是以来代称说你可能看不懂的文字，或者是一些比较奇特文字。那现在台语火星文的话是，其实已经也是行之有年。在以前可能大众传播媒体时代，就有一些可能还不知道有台语正字的情况下，就用华语的发音来去代用台语的字，比方说水就是会变成写成那个开水的水，这其实就是一种台语火星文，这样。或是像什么汤就会写成母汤，对，改天阿布提去煮汤这样子。对，我觉得最奇异的就是那个 people 菜，他写批铺菜，还有一些就是就真的是会音差蛮多的。对，其实你那个字拿去用台语念是相差甚远的那一种。没错。那也跟大家说明一下，为什么台语火星文会造成一些困扰。首先就是台语有一些声音是那个中文没有的，像汤的在中文里面就没有，所以你找不到任何一个对应的字可以表现那个声音。对，它就只是取一个相近的发音。对，没错。所以你看到的时候会想要纠正哦。有一点就是现在可以，就是现在会直接讲出来的阶段，都是我跟对方有一些熟识，就大概知道我的立场跟我在做的事情，我会稍微跟他提点一下，就是抛出来，他是这样子，就是这个字原本该是长什么样子的感觉，这样。对，猫猫有做一个示范。对，就是如果你是一个生活环境里面没有台语的小朋友吧，那你会中文，你看到你念出来就变打给鹤，当然是打给鹤，所以其实差蛮多的。对，其实还真是有点蛮不一样的，不能讲有点蛮不一样的，对呀。那我来说我会怎么做好了。好啊。以前比较会，但是我现在这是刚刚说的那个想要摆架子啦，没有啦，也不是这样说，就是我现在真的是会时时刻刻算了，反正就是不惜需要提醒自己，把精力用在就是可能更有效率的地方，所以。因为根据我的一些经验，主动提供这些意见，就是人家也不一定想听，所以我比较不会这么做。对，然后我自己也有从其他，就是因为毕竟对有些人来说，他们就是没有很关心台文，也不在乎什么台语有没有原本的正字怎么样的，反正他们想要写就是写给那个已经看得懂的人看。对。
然后我现在的立场就是，如果是公家机关的文宣的话，我是觉得要纠正了，因为它是公家机关，然后教育部有制定正确的字，就应该要照那个。但如果不是公家机关的话，我是真的我讲真的我是真的觉得你开心就好。我现在已经接受，就是台语火星文可以是一种台文了。对，因为在跟大家说有台文可以用的过程中，我发现一件事，就是台文真的很多种。对，然后被降落了。Hello， 无声透明 VTuber， 天哪，居然得到他的降落。这真是我的荣幸，欢迎无声透明 VTuber 跟可能有声的观众们降落。安安，这是我们到目前为止聊到最辛辣、最刺激的话题。好，总之就是台文其实有很多种啊，有那种全部都是汉字的嘛，就是比如说如果你去 KTV 点歌，那你看到的歌词应该就是全部都是汉字的。对，然后。有之前日本时代，他们有那个用平假名写的台文对，有一些符号跟日文的又不太一样，但是它有就是真的把它调整成就是可以对应到台语的声音的，对，对，然后也有那个大家可能也有蛮常可以看到，就是全都罗马字的，对，那个呢其实是大概在清国时代的时候，清国没有统治整个台湾啊，反正那时候有传教士有带来的系统，然后还有什么？还有那个之前也有人提倡过用韩文字母来拼，用谚文来写台语，没错，用谚文来写台语。然后还有什么？反正真的很多种。还有什么方音符号，就是注音符号的 DLC。对，那个以前的台语课本也会用到。对，那我就觉得说，你真的一定要说哪一个是标准吗？有一定要哪一个才是对的吗？就他们都可以是对的那我觉得语言好像就是需要经历一个阶段，是大家都去用用看，然后就会共同决定一个哪个是最好用的，最多人用的。对，那我觉得啦，喜欢用台语火星文的人可以自己去用用看，然后用的够多了，就会发现火星文哪里难用。因为火星文很多时候是没办法对应到唯一的声音的，然后你要一直猜它到底是什么音，你会猜不透。对，你字会看不出来它原本是什么意思，这是我最困扰的一点。对，然后我就觉得，如果真的有人尝试用台语火星文互相交流之后，应该就会发现有更好用的系统吧。对，所以我现在的态度是，你们就去用用看，然后你们就会感觉出哪一个最好用。对，那如果真的很多人都觉得台语火星文比较好用，那它就是对的啊。虽然我觉得不太可能，但是如果真的那样，那就那样吧。对，那反正那是他们的选择。对，那只是我觉得，如果是公部门的话，他不照那个自己的教育部的标准的话，就还蛮好笑的，所以就可以纠正。OK， 没问题，了解了。很少讲这个，也真的蛮少跟大家讲我对这件事的看法的。可能我也不想要成为那个被说很不友善的推广者。没关系，我自己就是不友善的那一个。我是真的是，真的是从很小的时候才会开始，就已经开始就是有在用火星文。然后其实以前也是有学过，就是台文正字，然后是一直到很近期才捡回来学怎么用。然后用了之后，我真的才发现，就是越来越觉得说，它就是台文正字才有它的浪漫在。我觉得对我来说是一种浪漫。它可以找到，就是我觉得它的书写系统跟用字很像，也不能讲书写系统，它用字很像古典文学跟古代文学像古典文学好了，古典文学那一种，其实用字都比较以前的感觉，然后也是只要懂读音，你就知道它这个字要怎么打或怎么用，所以有点像是那个白话文运动的感觉啦。对，所以我还是就是如果真的要选的话，我是真的想要继续用那个正字来作为我的书写系统，这样。我好像也有经历过类似的阶段嘛，就是我也是曾经，我觉得我们这些用台文的人以前也都用过火星文吧，然后就是
真的有比较，然后会觉得有系统化的是比较好用。对，因为像我觉得7号码说的对，就是我们有在用汉字的语言，其实有时候看汉字是可以猜到一些意思的。像我不会日文，但是我看到日文的汉字的时候，当然有时候那个意思差很多，但是有时候真的是可以稍微猜到一些意思。对，就是因为汉字它是有意义的。对，那对啊，总之呢。我有点不知道我要讲到哪了，就是公部门要纠正，然后私人爱怎么用，私人我不管。对，因为我觉得你们都去用用看的话，应该用的够多，最终就会发现还是有系统化的比较好用。甚至就是说，人家已经整套做到好了，你就只要学会哦。何不用呢？对，何不用呢？对。然后伊里刚刚说的你先说。我想说不用再别扭，用一些似是而非的音近字来用，这样。对呀，像伊里刚刚说到的是汉字，它有让你感受到一些就是可能跟古典文学可以衔接的一些美感上的嘛。我的观点，我自己比较直接有感觉到的，可能比较偏重就是器物层面嘛，实际使用的时候。就是有系统化，然后就是我看到这个字，我就会跑出一个对应的声音，不像那个看到火星文的时候，我还要一直猜，我要根据我自己要切换它是哪一个，它是用华语还是其实是台语的谐音，还是它是就是对怎样发音之类的。比如说北宋啊，因为北宋就是华语没有 b 嘛，有些人就会打北宋，有些人就会打美宋啊，就没有一个唯一的标准。对，还有一个北宋，对，都有人打，但是就是就会因为这样就要猜，对，蛮痛苦，还蛮奇异。然后我也蛮想回应一下猫猫问的问题，他说如果是日文玩梗的那种，比如说ben嘎瓜来吉特，我觉得玩梗可以啊。它就是一个玩笑性质，我觉得还好。我觉得我们做任何类似的玩笑的时候，我们不会我最近捡到一张很爱的图，是一个那个狗狗，然后它踩到一个塑胶椅子，然后那个塑胶椅子，对，塑胶的塑，然后那个狗塑狗椅呢，那个很可爱。对，就是我们都知道那个是在玩梗。我们不会拿那个来取代那个原本语言的书写方式。为什么不会拿来取代？因为就没办法嘛。对，就是它的。系统性也就真的只是 just for kidding 对啊，就我们有时候故意想要玩梗的时候，可能也会用中文去拼日文嘛。但是你真的有办法完全用那个做全日文的对话吗？我是觉得不太可能，有点麻烦，还蛮麻烦，自找麻烦，就是自找麻烦。对啊，对，所以我觉得玩梗可以，但是那就是玩梗，那不能取代书写。对，还是交给有系统、给专业的、给真的已经有发展成熟的东西来使用，还比较好一点。没错。玩梗的店名，我觉得也是一样意思啦。就是趣味，然后有记忆点这样。对啊，什么盐酥鸡叫 I'm so gay 那个没关系啊，外国人看不懂应该是也没关系，他闻到就知道好吃的。I'm so gay 对啊，那还好啦。对对，那反正如果有人想要说他觉得用火星文可以完整的，就是只用火星文就可以用全台语沟通的话，我也尊重，就是他可以试试看。我确实有认识这样的人就是我在脸书上看到很多。对，我有对脸书上很多。对啊，我有遇过的人，就是知道我对台语文有在研究，然后。他就是我其实不太确定他到底在想什么，反正他就是会很喜欢用就是这种火星文，然后跟我用全台语沟通。那我基本上对待他的方式就是，我猜得出来，我就会用我认为的正确的字回他，然后我猜不出来，我就不理他，或是跟他说我真的看不懂。对，就是真的是秉持一个我可以接受火星文也是一种台文，那你就用用看。那我觉得最终的实验结果会告诉我们它不好用，然后。你可能就会放弃它，我就秉持着这个信念，对，终究还是得选的。对，我懒得去纠正啦，因为我觉得实际试过比较有效。
用讲的通常都讲不听。确实。穿插台湾晶晶体，我今天真的很北宋，我觉得那个有点像外来语，就是我们有时候打靠背，我自己会哦，我自己跟别人讲靠背，我不会每次都用正字哦，因为很麻烦。我也是，我靠腰都是直接打那个，对，靠着靠，直接空耳嘛。对，直接空耳。我觉得它某种程度上已经变成外来语被吸收了，就是台语传给中文的外来语。所以我没有很在意的感觉，而且我通常用的就真的只是一个词嘛。对，就只是那特定的词，其他的都还是用，就是该正字的时候就正字，该华语的时候就华语这样。对呀，这样。好，我们来看能不能再转到辛辣，再拉一点啊，再拉一点，大家也可以提供辣辣的。这个好不辣啊！分享个让我觉得最近就觉得快乐的事。我最近好像没有很快乐，怎么办？有啦，现在很快乐啊！耶！你有想到吗？结果我还真的有想到。应该有啦，就是上礼拜嘛，对，上礼拜的周年直播跟那个后日谈，我觉得还蛮快乐的啊，至少我把我想传达的东西传达出去，然后就是成效感觉也不错，就觉得还蛮快乐，蛮符合自己理想中的状态，这样。这大概是我近期的快乐啦。我的话，大家可以看周表，就是我有在直播上提过很多次，但是我不介意再跟大家就是介绍一下，就是我有拉一个小群组，是给那个我发现会讲台语或是愿意多讲台语的 VTuber， 然后我会在那边揪联动，然后是因为我最近做那个街访系列，然后我就都会趁机偷问一下，或者偷观察一下，就是这些新认识的朋友们会不会讲台语，那就有获得蛮多新朋友的。对，我最近你有看到，因为我们的族群越来越强大，越来越壮大，好开心哦！显然伊里也在那个群组里，没错。对啊，那没有不能让大家知道，反正就是有在街访的过程中，就是多抓了一些，就我都会问说愿不愿意来跟我多讲台语啊，然后如果愿意，我就会先把他邀进这个群组，然后大家看周表就会发现我最近行动力也蛮高的，约了蛮多台语相关的联动，所以我是真的蛮开心的。对，就是就有人愿意跟我，因为我觉得做台语的内容也不能只有一个人，对，就是如果有不同的人愿意试试看，大家一起来比较靠有伴，对，他没孤单啦。对啊。还有就是每个人有自己的专业领域啊，所以我觉得如果可以有更不同的人进来的话，那个讨论的面向会比较多元，真的分享层面会越来越广。对啊，然后就蛮开心的，就是我排到很多台语相关的联动，我觉得很开心耶，也蛮简单的，对我还蛮容易快乐的。真的是很好啊！对啊，后天会跟那个做台语色 ASMR 的台本师聊天，然后礼拜天会一口气跟银白之前有联动过啦，然后会跟梁笑跟花里香之前没有合作过的 VTuber 朋友就一起来用全台语聊天看看，蛮期待的。是的，没错，这是我最近快乐的事哦。猫猫卡爱说透过街访看到会讲台语的 V 很惊喜，对，就是我街访的时候，我只要发现他会讲台语，我就会问说，安尼你敢不愿意就是刷来好我用全台语给你问安尼啊，还蛮多人可以的，所以还真的蛮开心的，对，真的是惊喜耶，真的是惊喜，因为大家平常直播的时候可能也不会想到可以用台语讲。或是对啊，也没有特殊的理由会想要用台语讲，但是就是可以把他们这一面挖出来，我还蛮快乐。nice， 真的。哎呦喂，拍谁提到东西不知道有没有很吵？
这个我听得到，但是我不怕你有没有受伤。没事，哇，今天才有点痛的，还好啦，真的有点痛。总之就是这样。Yeah， 有人说要买那个是不是台语 ASMR？ 那我们到时候再请他介绍或推销一下。要满18岁才可以买哦。因为一直强调自己很年轻的观众朋友，你们可能不能买。未成年不行哦，但爸爸妈妈可以买。啊，对，让爸爸妈妈买。哇，这个好私人哦。哇，最近一次情绪波动失控经验是什么？我要想一下耶，因为我通常的情绪都是暴怒。哦，通常都是我最常就是真的在生气。情绪波动的失控，我有想到也是类似的。不然我先分享好了，就是好啊。刚刚也有提到啦，就是我已经很长一段时间没有想要当一个比较沟通的时候比较激烈或者比较不友善的推广者，我已经很长一段时间不想当这样子的角色了。但是，最近还是有看到一些觉得很看不下去的，觉得比较瞎的，就是还是会忍不住有点想要去提醒一下，或是去分享一下我的观点。可是，一开始我都会尽量去友善的分享啦，但是有时候分享一下就会发现对方好像接收不到我真的想讲的，然后就是那个沟通有时候有点无效，然后就有点无能狂怒。对，这个有点难。大概能理解你的那个你指的状况。对。但是因为我其实是一个蛮喜欢逃避冲突的人，因为我觉得很多时候冲突没有什么具体的效用，对，所以我的失控的表现方式就是自己在那边，我不知道这算不算这算不算支语，我不知道，但就是内耗，我有点找不到替代的词，就是自己浪费精力在那个情绪上，应该是这样说。对，自我折磨，我会理解成自我折磨，对，就没办法，对，我真的要思考一下我的情绪波动。我近期的情绪波动大概是比较跟政治有关吧。哦，我也是对啊，就奉劝大家珍爱生命，远离 Threads。啊，我 Threads 是越看越火大，然后我就是我有点像网络酒驾，但我没有，就是我不是真的喝酒，但是就是网络酒驾了，就是看到一些不合好，今天既然要辣，我就是想说看到一些没带脑子的发言，我就是先丢一串反讽回去，然后直接封锁。然后我看到之前人家教是说，如果你先封锁他，你在留言的时候比他先一步封锁对方，你的留言就会留在他的版面上，他对你拿你没辙。好爽啊！对，所以我就还有近期有段时间在做这种网络酒驾的事情。OK， 反正很多都是空头账号或者是假账号，所以 I don't care。你先爽我酒驾是撞到是那个假人，又不是真的不对，好像算了，反正那些也没有带脑子。你也不，反正就是有些人你也不是你想要照顾情绪的对象。对，然后有些就是脸伸出来讨打的，那关我什么事？我活该啊！然后我手就伸在那边，然后我看到了，我挥一下，好打到了，那不关我的事啊，是你自己脸伸出来的，好辛辣。OK， 这样啦，对，这个就是近期比较情绪波动的话，应该就是会在就是网络使用上。哦，讲到刚刚有提到一点支语的事，我要非常唐突的分享一下我对支语的看法。请。哇，我这样讲会不会炎上啊？那也是蛮辛辣的。好来，我觉得就是要辣，就是中文有很多不同的口味嘛，不同口味的中文都是中文，所以
我对他们的恨是平均的，就是对，就是我觉得，我知道大家可能不太喜欢一些支语的用词，但我有时候如果真的就是突然找不到那个比较台湾的中文的正确讲法，我是蛮欢迎大家就是可以提示我一下，对，就是有得选的话，我会选比较台湾的中文啦。但是我的终极目标是可以把台湾的中文丢掉，讲台湾的台语就好了。对，就是两个要选一个的话，我比较喜欢台湾的中文，但我也没有多喜欢。对，但是欢迎提示或是欢迎纠正，我是真的很 OK， 我是真的很 OK。对，但就是可能有时候可以请大家包容一下，我真的会讲错，因为我没有很关心台湾中文的死活，我不会特别研究哪个词是对的，我比较关心台语的死活。台语比较重要，台语的存亡比较危险耶。对呀。然后另一部分是我就比较喜欢台语没，所以它对我来说比较重要，哪有那么多为什么？对，我没有强迫大家一定要怎么样啊，我只是就跟大家说我是这样子的人。对，希望大家应该不会因为这样就不喜欢我吧？应该还好吧？应该就是这个立场是建立于语言是一种使用的工具，但是你有一个核心价值在里面的。我觉得有道理耶，因为对我来说，就是台语是我比较在乎，然后比较想要拿来做一些文化传承，或是做一些创作的语言。那对我来说，中文还有英文就是单纯的工具而已。对，但其实我觉得很多中国用语都是蛮不精确，或是蛮没有美感的啦。所以基于这个理由，我还是会比较想要选择更精确的用词。对，我也，我是比较。稍微相较之下稍微偏激一点点，我是尽量能不用就不用，但是我会强制转换成，就是我听到人家讲之后，我会强制转换。然后如果我发现我自己讲的话，我会对自己有一点点，为什么要这样用？我为什么要这样？我怎么不小心用到的这种感觉啊？对，我也还是会有不小心用到的时候，对，但我会饶过自己，因为我知道我没有那么关心中文，所以还是会犯点小错。对 ，OK， 没问题。对我觉得我可能我在那个聊天室回的，可能跟不是伊利，跟伊藤绿茶，可能跟他原本想讲有点不一样啦。他说的后者是那个嘛，支语就是支语，不要分那么细。如果真的讨厌的话，应该把中文本身丢掉。有些人讲这句话的意思就是，他觉得那个中文就是中文，然后反正他就是要用中文，所以怎样都好我不太一样啦。我那个真的讨厌就应该把中文本身丢掉，我是认真的，对。对，就是有些人说你真的讨厌的话，应该把中文丢掉的意思是说笑你不敢，但我的意思是我本来就想这样对，这个人家说那个什么要发钱，不对，那你为什么要用那国的身份证？为什么你要弄那国的那个货币？笑你不敢，笑你不敢丢掉之类的这种说法，我还真的蛮想丢掉的。对，我想要有一套是专属于我们自己的东西啊！真的会，真的会。有时候网络上就会有些人就是会笑说，就是有些人政治立场比较，有些人的政治立场比较明显的话，他可能不喜欢某个国家，对，但这些人里面，我不要讲哪个国家，但是有一些人他不想要他那个国家的身份证，但他其实也没得选。对，然后有些人就是为了堵住他们的嘴，就会说笑你不敢把你的身份证剪掉。对，但我其实觉得蛮难过的，就是这些人可能是真的想剪掉，但是他也没得选，他也没办法这样做。在人家的游戏规则下，还是得低头遵守啊，不然会直接死掉真的是会直接无法生存对啊，对啊，就是跟一条鱼讲说你不喜欢这个水域，你直接跳出去啊。就想说靠北，对，就是你污染了那个某个水域，然后你就说你不要，你就跳到岸上啊，那靠北。就想说，为什么不是把你先这个造成污染的东西抓出去，让我们的水域能够干净一点？我们想要生活啊。对，差不多。我觉得这个比喻还不错对，还不错，还蛮就是有时候还是不敢恭维那些特定的网络使用者的逻辑跟想法。真的。子昌说要不要爆破，我无所谓啊，就是聊天室你们想要讲什么，不是我讲的就没关系。对，我们这个都是大家自己的立场。对啊，不代表。我最近看到最好笑的贴文是说，那个以上言论不代表本人的立场，我就想说你还不想负责这个是蛮好笑，真的是很，就是网络上什么人都有。
对，这负起责任嘛，救命啊！超级好笑，而且已经没有感觉到生气，我只觉得超好笑。他们就是很逃避心态，而且这个是你不管逃避，就是人家说逃避可耻但有用，但是他是逃避可耻但又没有用我觉得他可以让自己活在那个快乐幻想中，应该对他来说可能有用吧。对，赶快滚回去他的幻想小泡泡里面。我无所谓啊，我无所谓。好，我们把这个话题聊得很辛辣，我们好强，太棒了，这就是我想要的开端。太好了，终于有越来越辣哦。好普通哦。好，有什么能力是花了时间培养出来的？基本上我的语言能力就是。我也是对，基本上语言能力就是啦。然后还有什么能力哦？我的应对能力吧。应对进退的能力还蛮培养出来的，就是非常制式官方化的回复啊。这个我很会，这我超会的。这个虽然还是有一些不成熟的地方，但我还蛮会的。有历练的感觉，我感觉得到。要夺官腔，我可以夺官腔；要夺生疏，我可以夺生疏。我甚至可以一本正经的写一堆空话。好强哦！这我可能还没办法。就是以前在有些时候啦，在上班的时候会要那个一本正经的讲空话，就是简单的说，事情虽然可能是我们有错，但我们要认那个不是我们的错，这样子。类似这种情境，所以我就已经学到说我要怎么洋洋洒洒写一篇文章，就是说明这个事情怎么，就是大概阐述这事情怎么发生，然后这事情就是因为某个方面的可能。他们没有去，落高，或者是他们没有注意到，然后都是他们的错，都是他们问题，不关我的事，这样子。当然不能那么明显的写出来，但是有稍微练就过说要怎么包装成我们看起来有歉意，但是真的不关我们的事的感觉，这样。我觉得这也算是语言能力的一部分嘛，虽然刚刚一开始讲语言能力会直接想到的是外语能力，但是对，外语能力也是用这个语言也是，对，用也是一个很高级的技巧。的确。那我刚刚说的我也是，好就又是台语，对，可以没问题。因为我小时候真的不会讲，虽然好像有讲过很多次，但可能有些人就是刚好新朋友或是第一次来看我，对。跟大家再次提醒一次，没错。其实小时候不太讲，几乎没有在讲台语的。我是大学才开始讲的哦。是的，所以是非常的台语新鲜人，可以这样讲吗？就是也是靠后天的努力这样子。对。然后顺便告诉大家，我为什么可以讲的这么流利。我觉得我进步最快的时间就是用全台语做直播的时候因为。至少我在直播的时候，我会很怕停下来不讲话，因为停下来不讲话，人家点进来就是没声音嘛，就是会把你关掉，直接转掉。对，所以会强迫自己要一直讲。然后如果因为我那时候就是只打算讲台语的情况下，我就是非常强迫自己要有办法一直用台语讲话。所以如果大家想要超快速的进步的话，可以试试看。就是我自己学语言的方式就是让自己沉浸在某个语言的环境当中，就是一开始是日文啊，然后再就是大学读用英文来念，所以就是看的是英文，听的是英文，然后讲的是英文，然后后面再就是从小再更小一点就是台语跟华语这样子，这种感觉。我的英语也是就是可能有些人觉得我英语还不错，但是我主要也是真的是听很大量，然后就是泡耳朵，对，对，真的，因为我的 YouTube 演算法基本上不是啊，就是我就没有很喜欢看中文内容，就是真的没有很爱看，对，我也还蛮
我的 YouTube 演算法几乎都是日文我的几乎都英文，我就比较常看他们的内容，然后就变成这样。有台语我也会看啦，但是就是创作者没那么多，所以主要还是英语的。对，没错。有一些我很喜欢的全台语的创作者也都好久没更新了，我也没办法。不然就你们出道嘛，做给我看，我也想看，我也想看。对啊。好，就又在叫他出道。Yeah. 但我是真的蛮希望大家可以出道的。哎呀，就是比我们有料的人多太多了。而且大家都有自己的专业领域，所以蛮希望大家可以去做自己擅长的。这个辛辣吧？可以。请，我怕我们撞车。最近有没有发现哪些人类的可恶行为？就是等一下，我要整理一下那个语言的那个精确。有非常强烈的预感，我们要讲同一件事。我最近就是比较不能容忍的，就是哇，有可能会回力镖会打到自己。我还蛮讨厌人家的那个网络酒驾的，是我自己在网络酒驾，不是，但是他们的网络酒驾是真的很暴冲那一种，他们是先就是不负责任的发言，不带脑袋的发言，我觉得，然后又一本正经的以为自己是对的，就是那种那个叫什么无知者山丘吗？还是什么？懂一点点，然后那个会以为自己非常懂。对，半瓶水响叮当那种，我蛮讨厌的。就是，而且就是我要爆言了，就是这对我来说是给猴子用网路就会变这样。不是我说的。我说的，就是各位注意点啦。哇！等一下，我怎么觉得我们联动的时候常常有这样的对话？就是你讲一些抱怨，然后我就说不是我说的，好好笑，互相撇清。真的，这就是那个啦，君子之交啦。对，就是会蛮讨厌，就是那种自以为是啊，然后就是以为我最厉害，然后我就只懂一点皮毛，为什么他们可以这样做？然后为什么我们家的什么就要得那样受苦受难？我会觉得说吃大便去吧。对啊，伊犁最近真的比较凶狠哦。对，为什么会这么？天气热吗？天气也比较暴躁一点。但我常常觉得凶狠也不是坏事哎。对，就是有些人吃硬不吃软啦。那对也是啦。对，所以我觉得比较硬的沟通姿态，刚好对到某些人的时候，反而是有用的。就是有些就是不见棺材不掉泪啊，确实对。不是听说什么孔子其实很强壮吗？所以那个还有那个还有谁？亚里士多德好像也是很强壮，也很就是古希腊人，就是各个身强体壮，那个雕塑型身材。对，你最好是跟他讲道理哦，不然你就要讲物理哦。以德服人，德是他拳头。对。我之前也有跟那个在直播上讲孔子，不过那应该是人家那个算是有点瞎掰的吧。对，有点夸大化，多少？对，想说人家孔子是山东人，那个人高马大，只要有一个不敢放他进去，光他那个威压感，谁顶得住？最好是趁他要讲道理的时候用讲的，对啊，不然等他动手的你就知道了。救命！猫猫说懂了，除了看书还要健身。其实我觉得某种程度上是对的，虽然我没做到，但我觉得是对的。对啊，就是人家说知识就是力量，有时候你可以把知识化为力量，没有错。把你手上最后的那本书 A 下去就对了。对，知识的重量，砰，没有错。对，好，那我想到2件呢，有2件可恶行为。其中一件是你刚刚讲一讲，我想到了，我先讲这个。就是我前阵子最近发现有人发文的时候会表现出一个很像是在问问题的感觉，
但实际上已经有立场了，对不对？对。然后我是真的以为他是在问问题，所以我就蛮热心的，因为他是问台语文相关的，就是至少我理解到的是，应该是想要问台语相关的问题，所以我就蛮热心的去好好的回答一下。但我就发现好像他只是想要寻求认同感，他其实没有想要获得对任何的。其实对，其实你讲这个之前，好像在前几天我有看到类似的文体。我觉得这种东西应该是，我说这种类似的现象应该是的，不是单一个案，不是单一个案，对，不是单一个案，而是大量发生。没错。然后我就会觉得你干嘛假装问问题，害我还要认真回答。对啊，让大家好过一点，不要浪费彼此力气嘛。你要取暖，你就直接打说我要取暖，或者是我要干嘛干嘛之类的，不用包装成说我今天就是什么有这个想法，不知道大家有没有一样的意见，然后其实就是想说你们就是不行啦，然后就是我就是想要干嘛干嘛啦，这种省点力气吧，真的是。对啊，我看到的那个文章就是说我想要怎样怎样，但是我不知道可以怎么办。然后我很认真的告诉他，我觉得可以怎么办之后，他就说，可是我觉得不是可是我觉得那个可是我觉得都不好我就想说早不回答你。而且他还我应该没记错的话，他还有说你知道我在讲哪件事对不对？我知道，大概知道。我没有在否定那个系统的。对，我没有在否定那个系统的对错，我就是想要用这个方式来做我想要做的表达。你干嘛要直接牵扯到一开始那个系统的问题？就是假装在问，我就觉得有点烦。就是对，那你就不要问。对啊，你想怎么做就是创作自由啦。就是你本来想要怎么做，我本来就不会想干涉你，但是你既然问了，我就会想要回答。然后你最后还跟我说，我觉得那个就是烂，我就是要照我的。那你干嘛问嘛？你干嘛问？你骗我！你骗我！欺骗人家的情感。对，我以为我是很热心的提供一点意见，我以为我可以获得一点认同感，没有。殊不知你只是其实是我在寻求认同感啦。对啊，我没办法得到优越感，我超难过的。原来都是你自作多情。好啦，超难过。另外一个可恶行为也是时事，就是有些人就是我怕讲他，也没有在怕了，其实我也不介意，就是害怕。有些人就是喜欢自我感动，对，就是做一些自以为对人家好的事能懂。比如说在野生生物的栖息地喂流浪猫。这个也很近期耶。结果讲的超具体。对，很具体。然后他也是跟你刚才说的那个已经有自己的立场，但还是包装成一副人畜无害，或者是想要就是为这世界好的一个模样。对，而且就很多人有提醒他，就是我可以理解，就是如果你真的原本不知道这件事情其实是在伤害包含被喂的猫以及原本的野生生物，如果你是真的本来不知道，那有人告诉你之后，你可以就是知道这件事。对，至少转换一下立场，或者是你知道这可能是有影响的。因为我以前也真的不知道啊，虽然我没有喂过野生的流浪猫，但是我以前也真的不知道这件事情。但是我就在网络上看到有人说，然后我就稍微认真的读了一下，我就理解为什么不能这样做了。对，就是我觉得你原本不知道就不是什么无法赦免的罪，但是已经告诉你了，你还硬要。对啊，就是对啊，就是你还自己很快乐的搬一个台阶给自己。对啊，而且哇，我最不能理解还是他自己发一个声明，然后就是一副话是我讲的，他说那些外来侵略生物也是野生环境的一环，我不能理解。这个就蛮不知道自己在说什么的吼。对，这话是我讲的，我就不能理解。对事不对人，而且很多人也不能理解。所以，不过我们真的是对事不对人。对，我们对这件事情，就是我觉得很瞎的，就是说，基本上家猫就是外来生物。那个本岛的原生猫科只有石虎跟云豹，但云豹已经灭绝了，只剩下石虎，也快了。然后对，石虎也快，好难过，怎么会这样？所以家猫基本上就是外来侵略种，就是
就是大家虽然就是怎么可能他们这么可爱？不是，他们还是外来侵略种的。可爱归可爱，对啊，对，就是他们还是乖乖养在室内，养在家里，这才是对环境保育最大的一个要点。就比方说什么对他们好，野生鸟类，对啊，野生鸟类也已经越来越少了。台湾八哥也是逐渐被一些国外的八哥取代掉了，就觉得很难过而且你喂流浪猫，然后不把它带回你家，它就会一直踩到捕兽夹，或是它就一直被车撞。你只是对啊，那你延续它的生命，你也延续它的痛苦。对啊，就跟一些放生集团一样啊。对。可是我觉得真的好多这种人。对啊，就是真的是，你刚刚讲那个词是什么？我都忘记。自我感动吗？对，这样子，这就是自我感动。我觉得我做一件好事，但其实那个就是在没错，就是在伤害全世界，甚至乃至广泛生命个体都在伤害到我，就是觉得要确野，真的是要确野。唐突的补充。我很熟悉自我感动这个词，是因为我一直觉得我生活中充满了这种自我感动的人，所以我痛恨他们很常讲这个词。对，真的，我想一下，不只是喂猫啊，就是蛮多人，就是他也不熟悉你的专业领域，他就喜欢自以为好意的给你很多你完全不需要的意见，浪费你的时间。我觉得这也是一种自我感动。类似说教男啊，对，的确，不一定男的，但是就是说教的行为，但很多都是说教男。对，真的，确实蛮多是男生。对，就是很令人意外的，没错。对，但我尽量不贴标签，我觉得好啦，有时候跟性别有关啦，但是都有可能哦。都蛮有可能的。我会尽量改成说教仔，但是因为太多歪人让我看到很爱说教了，所以。Y 人是什么？你说 X 人跟 Y 人哦？Y 染色体的Y 染啊，可以这样子哦。学会新的词。我是习惯讲那些那个我习惯讲劣质 Y 染，就代指一些行为能力低下的不是你今天很凶暴会吗？我没有不喜欢啊，我只是很意外。我想说，我以为应该说这是我近期的日常，我还蛮日常阐述说这些就是劣质外人。OK， 我们太久没聊天了啦，淡如水啦。没关系，现在加一点料，很好喝，蛮赞的。好对，反正我觉得自我感动蛮可恶的，而且他们会觉得自己是出于善意的动机，但是它实际上造成的效果都是别人的困扰，所以那基本上就是恶行哦。我是这样认为，就是等于说那个受伤的鸟，它应该要治疗伤口，而不是喂它吃一些有的没有的，或者是带它喝水。对，有些人以为吃这个就对它好了，并没有。没有，它需要的是快点上药，快点拿去治疗。你根本就没有鸟类那个照顾的相关知识，不要在那边自以为，不要在那边自以为把它害死的更快，然后就噎死还是怎样？对啊，就是肚子胀死或者是喝水，你就算看到人家车祸，也不会塞一个面包给人家啊。怎么办？我觉得有人会，就会啊。我不知道啦。好吧，但我也不清楚。很好笑，我们再来一些好了。今天同阶好高，我就想要开很久，或是流量的狗。我也是汪汪。好温驯的问题。我有一些很劲爆的童年回忆，我可以分享。好啊。我记得我的童年回忆其实都还蛮愁残的哦。不是没有，不是我去揍人，而是我受伤，都是我受伤。只有我有时候受伤的世界。对，然后我必须得说，我能从小活到现在，我觉得都是奇迹。哇，只是真的有一点奇迹成分在。我有段时间是还蛮常住院，但就是身体状况有出一些奇特的问题，所以。我有一些画面是我在吊点滴，然后吊点滴的
部位有用那个棉板固定，因为那时候就是怕小朋友的手会乱动，所以就是有加固定板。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我还有对以前受伤过的痕迹有那个，还有它是缝针，然后有线，我还记得那个有线的画面。哇！对，然后那个起因是我被玻璃瓶割伤，好恐怖哦！而且好像还蛮深的，然后那个印记到现在还在我身上，它真的没有消失掉。然后再就是我记得我也被脚踏车碾过去过。所以我是真的觉得我现在我的从小活到现在，我已经是奇迹了耶！被脚踏车碾过去是怎样啊？对，就是脚踏车碾过去，然后我还记得好像当时好像有吃到一点点很像碎石头的感觉吧。我还记得那个口感跟味道，就好像对，就是我的童年记忆是伤痕累累，然后都是我自己在受伤。虽然完全无关，但是你有吃过石头巧克力吗？有好好吃哦，好好吃哦，好谢谢。但是突然想到，而且它是一整管的，有时候那个对，有时候来会直接倒好几个进去，很爽，狂啃，好爽，真的好爽。对，然后这就是大概我会一直记得的童年回忆，而且这就是发生在蛮小年纪的时候。天啊！就甚至真的是还没读书的年龄，听起来就是学龄前是吗？对，真的是学龄前发生了这么多事，但我居然还记得。好，我想想，那你觉得高中能算童年吗？青少年，所以不算。因为我认定的童年就是大概是 teenager 以前。那我要想想。好，没问题。你真的是记性不怎么样没关系啊，就人家说会忘记的，通常都不是什么重要的事情嘛。是没错。那我还是讲我高中回忆好。好，可以。没有在管的，问好玩的。这边是你的主场，你想怎么讲都怎么讲。真的。对啊，有道理。我们高中还蛮乱来的，我们会在下课，就只有10分钟的那个下课，我们就是班上会有班级电脑。那个照理来说，就是有的老师想用 PPT， 还是想要用投影片，那是一样的东西，反正就是对，会用那个。但是我们在那个电脑上装了格斗游戏，哇哦！然后我们就会在下课10分钟，就一坨人会挤在那边打格斗游戏，很酷哎。对啊，格斗游戏就是可以在那个同一台电脑上直接玩的。所以那是一个蛮快乐的回忆，好怪还蛮有趣的啊。是还蛮有趣的。那我还有一个更有趣的，就是我跟大家讲过，我有一个想要做游戏的梦想。然后在高中的时候，我有一个同学非常的有趣，他我想要做游戏，我是比较在那个游戏机制上，就是游戏玩法上，我比较有想法。我对剧情还好。那我这个朋友他是对剧情很有想法的，刚好互补起来。对，然后他本来就有在写小说，然后他还投稿一些那个轻小说的奖项，虽然没上，对，有上我就会去攀关系，就不会在这了。对，反正那时候我们就是一起想要做一个游戏啦，然后我们做过很疯狂的事情，就是我们就是翘课，然后在那边讨论就是具体要怎么做，然后那时候很狂哦，那时候他就是直接把他的座位搬到走廊上。然后那时候是物理课，我还记得那时候是物理课，那个物理老师平常那个感觉蛮凶的，然后但是因为我们学校翘课的风气非常的重，对，就是老师基本上就是接受了很多学生会翘课这件事情，我是蛮放牛的，对，然后就是那个时候那个老师就是直接经过了，因为他把座位搬到走廊上嘛，所以物理老师要进教室的时候一定会看到，然后就跟他说。
你怎么在走廊上？然后我那个朋友就说哦没事，我今天翘课。翘课只是在就是教室外面翘课，对，而且还把座位搬出去，就在那边坐着他在那边坐着打算写他的小说对，他也是挺有 guts 的啦，真的蛮猛的。但老师也没生气，他就哦好，然后就去上他的课了。对，至少人没有不见，他至少还看得到的。我觉得老师是抱持这个想法。他可能想说，我逼你进去，你也不会听课，那随便啦。对，反正只要人没有消失，没有去搞一些人没有事情，就都好。对啊，只是在追逐自己的梦想，没有在听课而已，不是什么很严重的事。对，至少没有跑出去做什么为非作歹的事情。真的，还是蛮狂的，蛮酷的。酷，有意思。对，这应该是我第一次讲这件事，蛮好玩的。现在这个朋友还有在写小说吗？我不知道他好像跑去拍广告了。他是拍别人的，不是被拍的。类似广告导演那样。他后来跑去读电影系。很好对啊，也就还是有在追逐他的梦想啦。但我最近好像很久没跟他联络了。他可能不知道我在开台。好，来，我们下一个是：当你觉得和对方有冲突时，你怎么样反应？你会怎么修复？我是有一点点会避战的那一种我有时候也会耶，就是其实会挺担心说，就是比方说我跟火蛇好了，就是如果有冲突的话，我是还蛮担心说会不会因此生变，这样。所以有时候，但就是有时候会觉得，因为我们自己家里的习惯就是典型亚洲家庭嘛，就是有芥蒂没有再说出来，然后随着时间慢慢过去，让他就是当成那个房间内的大象。这个比喻很那个对，不提就不会有事。Okay. 就是用别的话题，用别的生活的意境来让他带过去，所以以至于我也会有一点点像是这种感觉，少把话好好的讲坦白讲出来，或者是我觉得有芥蒂的事情，我好像比较少去跟人家坦白讲，除非就是真的是事情很严重，或者是我觉得是必须得好好坐下来说清楚的那个情境，我才会主动的去说出来。然后怎么修复的话，就是慢慢沟通。我说我自己的想法，然后我是会惯性去理解、习惯、配合对方的想法，这样。这大概是我的方法，没有到很好，就是基本上没有很好，不要学。基本上没有很好。我觉得我的话好像，我想想，因为我也是一个蛮喜欢避免冲突的人，但是对我来说，好像要看那件事情有多重要。就是像如果是一些政治立场上，或者是对我觉得很重要的议题的看法，这种事情我觉得比较不能退让的。这个是基本的核心，就是自己的核心理念就很难。没错。如果是因为这种东西产生冲突的话，我就不会去修复那个关系。对，道不同不相为谋。对，的确，因为我觉得这种东西，好啦，当然我没办法说我一定就是客观，或是一定是对的，但是在我自己就是以陈火蛇的视角看过去，就是觉得这个是你有经过思考就应该要得出来的正确结论。比如说台语大家不讲它就会消失，我觉得这个是没什么好争的，这是客观事实。对啊，就是不论你在不在乎，它就是会这样。但是就有些人会硬要反驳说他觉得没有啊，然后我就会明明还有这么多人在讲啊，电视也在播啊，为什么他们就不能怎样？为什么不能多关注其他语言？为什么就一定要谈那个台语之类的？没错。
而且这种的对这种我一定都会先分享我的知识，告诉他为什么不是这样。有一些人就是他就是不想相信。他有，而且我看到蛮多都是为了反对而反对，但是他们提的那些其他的语言种啊，或者是其他的想法，他们就对，而且他真的就是没有经过思考，而且他对那些语言情况也没有到掌握到很熟悉。我会觉得，如果是为了反对而反对，可以先审审，没关系。然后我觉得以上这些都不是最破坏性的，就是因为我真的有一个以前是朋友的人，但是自从我开始关注台语文之后，他就一直觉得，他就一直不愿意理解，然后他还想要一直阻止我去做这件事情。所以我就真的就是跟他断绝关系了，因为我觉得很瞎。就是我觉得你不关心或者你不想相信就算了，你还要阻止我，就真的是有点太过分了。人家在做的事情关他什么事呢？对啊，的感觉，真的，我就觉得那叫什么？我要怎么过生活不关你的事。也是，是，对，反正我觉得会让我真的有产生很重大冲突的，应该都是要这种程度的。那这种我就不会修复。不然我觉得其实很多事情对我来说，我自己认为我是一个很会去配合别人的人吧。对，如果说我觉得没那么重要的事，我是真的没关系。对，随便举例啦，就是没有也没有，好像也没有类似的经验，但反正就是比如说什么，如果跟谁联动啊，约好了，然后他就是一直没出现啊。然后他后来说什么他忘记了什么的，我觉得那个都不会直接让我无法容忍到跟他起冲突，或是想要毁灭这段关系。我觉得那个都不是最重要。但是如果有一个人他就是打死都要阻止我去用台语文做我想做的事，我就会觉得不可饶恕，我必须立刻无视他。OK， 我蛮极端的，可以。毕竟这已经是触动到你的那个核心基本理念了。对啊，我觉得每个人应该都会有自己的一些核心价值。对，这也是自己的底线啦。对，那个叫什么？核心的，对啊，就是价值观啦。对，没错，是的。所以我其实蛮难想象我跟伊利关系破裂的，真的想象不到。没有，对我们的想法还蛮接近的。你不可能对啊，隔天醒来就突然痛恨台文，叫我不准用，应该是不会。对，我也是抱持着那种别人想怎么过就怎么过，如果真的弄到我会弄回去的那种类型。然后我跟火石是真的是立场几乎是一样的，然后想法也是大致上相同。我不敢说完全一样，是因为我真的很不敢讲完全一样，因为有些时候有碰壁过，就是想寻求认同感，结果是被打枪的，这是另外一回事了。对，但的确，对，基本上我觉得应该至少有80%是相接近的，所以我觉得应该是很难有冲突吧。对啊，感觉上。就虽然说我认识了很多也有用台语文的，或者是也有就是愿意讲台语的朋友，但我真的经验上真的有发现，每个人对台语文的想法都还是会有一些不一样啦。但是我觉得大致相近就已经很舒适了。是，没错。那反正就是不要阻止我做我想做的事，我觉得都不会怎样。对，你有没有要为人家的那个人生或者行为负责？真的，不要指导别人。真的，没错。好，还是我们来转最后一题。好啊，我知道，够辛辣就最后一题，不够辛辣就倒数第二题。再继续下去。我已经忘记上面还有什么嘞，但我记得应该还有一些辛辣的啦，应该还有。好啊。这个好不辣哦。我喝口水，你也可以喝口水。好，我来喝一下，啉嘴呢，喝口水。有没有杂谈准备的小技巧？做转盘呢？我觉得要看啦。我确实有在想要不要做一些主题杂谈。就是我也有在。你那个电台节目不是算是有主题吗？
对，对，那个其实算是有主题。我是想说我个人的，因为我之前从很久以前就是想说要聊个电影，聊个音乐，但很抱歉，我拖到现在还没。哦，好吧。对，就没事，你先继续好了。哦，好，我想一下哦。我是有想要做一些就是什么，就是整个杂谈 focus 在一个主题的这种，但是好像实际上好像也没有真的做齁。对，那就比较少。对啊，不过像这个深聊系列的这些问题，基本上就是我自己刚好有想到的。然后我说的刚好有想到是想到这件事情，然后我自己有思考过，我已经知道我到时候大概会讲什么的，然后我就把它放到转盘里。对，那当然就是实际上在直播上，就是还是会看一下大家给的回馈，可能又会衍生出更多的想法。对，但是基本上实际上准备就是我写下来的问题，我都有先想过。然后就蛮随机的，就是之前就是有很多个问题都是我在买饭的时候就自己突然想到的。哦，很好哎。对啊，像我之前有单人转这个深度话题转盘的时候，有转到了什么那个什么。服务业应该要多客气，这个就是我买饭的时候想到的，因为我就看到那个服务人员，然后我就想到，我也当过，然后我就突然想到这件事情。对，很酷哎，对，所以灵感真的是随时都蹦出来的。对，所以如果大家会常觉得需要灵感的时候，突然不够用的话，其实可以从平常收集，有很多很零碎的，你赶快把它写下来，之后就可以直接翻那个出来，很方便。对，我现在也是把我想做的内容全部都集中在那个手机的便条签里面。没错，完全一样，我也是，我都用 Google Keep 哦。对，哇，对，但现在我其实蛮乱的，所以 Google Keep 也有，越多越杂。没错，因为想做的事太多，真的好多，时间又不够用，好想要做一堆有的没有的事，一堆有的没有的计划。真的，我也是。对呀，好像大概就这样吧。我想一下还有什么，还有一种是那个我有个系列叫 Now Calling 嘛，那5颗零。然后我最近有想要做一些改变，就是我想要比较深入的去找一些，我觉得在他的领域有，就是有一个很特定的我感兴趣的领域的，我想要去找这样子的人来访谈。像2天后那个红莲。他就是有在写台语的台本的，对。然后这种的话，我就会想要准备一个访纲，就是一些我想问的问题来问他。那就是AI 还蛮方便的可以帮你想什么，要什么 title， 要什么话题，要深入到哪个阶层之类的。没错。但我觉得很可怕的是，有一些人用 AI 的时候是把它当成权威，但是因为 AI 蛮会瞎掰的，所以。是对，因为它是生成，它不是真的依据逻辑思考去得到答案，它是有点像猜测或是筛骰子，它取一个最有可能出现的词，然后把它塞进来，基本上是这样。所以蛮强烈的不建议大家把它当成某种权威，你应该把它当成工读生，然后工读生很有可能犯错，帮你收集资料用的而已。对，它只是帮你收集一些很未经处理的一些。发散的想法，或是一些很碎片化的东西。那最后是你要把关，你要为那个东西负责，要好好的动用你的小脑袋瓜想一下，这是不是对的？伊藤绿茶说这个是正确用法，你要当决策者，他是你的助手。对啊，可是很多人不知道啊。对，其实那个 ChatGPT 它在最下面有一行灰色的字是那个仅供参考那一类的，就是他说什么，还是要去找。正确或者是比较专业权威的内容。对，他说什么 AI 很有可能提供错误资讯，建议你自己去检查还是什么的。对。好啊，都不要看字啊。对啊，就是跟那个使用者服务条款直接不看，直接打勾。是我已阅读。一样。哇，那个伊藤绿茶举例的好，我觉得好有那个感觉哦，就是你当 AI 的技师传达他的神意，很多人真的是这样用真的超恐怖一堆，我真的是觉得很痛苦。对啊，对猫猫可爱说的也是，因为现在至少 ChatGPT 好像蛮多时候，或是你叫它附来源，它是可以附来源的。它会附得出来。然后可能你点进去会发现，那个它瞎掰出来的意思跟那个差很多，所以真的是要点进去检查。真的。
以前大家都至少还会可能就是虽然放维基也是有一点点偏颇，有些人会放维基，有些人会放直接就是可能什么统计网页的数据资料，但是现在一堆都直接贴那个 ChatGPT 的截图，我真的觉得你的可信度已经低到很低咯，要确定哦。我觉得对啊，维基的可信度跟 AI 的可信度，我觉得还是有一个落差哦。对，维基是大家都可以编纂，所以在 AI 还没出现之前，大家可能还会质疑维基，但是那个 ChatGPT 出来，一堆人用 ChatGPT 的那个作为佐证，他就开始觉得维基好像也不是这么差的感觉，甚至 ChatGPT 可能还从维基拿资料来，然后理解错意思，对，没错，更失真而已。对啊，没有错，这就是很神奇的更迭。对哦，而且维基百科好像照理来说，它最下面其实是要附那个来源的。对，它还是会有一些比较学术性的，或者是比较专业性的，还是会附上来源连结跟文献之类的。对，所以某种程度上，它还是可以去，你还是可以去检验一下它到底有没有摘要的对。是，对，没错。好。我们再试着转一个辛辣的出来吧，还是你要强制指定啊？其实也可以啦。这指定，其实我看不太到上面有字，真的是有点小。那我们把这个打开来直接看好了，字是不是很小？在转盘上是真的挺小，还是你可以 Ctrl 加滚轮拉大？我可以直接整坨复制给你。哦，好，可以。会不会有那种就是点菜的时候那个菜单密密麻麻，反而不知道点什么？对，会不会？我试试看。我试试看，但是我没复制到，等我一下，我的马铃薯电脑有点慢哦。好，我以后要叫他马铃薯老师。马铃薯老师，可以了。有了，很巧。你可以直接挑你觉得最辣的。最辣的，想一下。我再几个挑，因为有一些我可能要想一下我的想法，但有些我会觉得有想到的就太浅层，就很会感觉有点像浪费掉。我是怕我想的太浅。我可以再把这个问题塞回去，没关系。因为我在想，因为有时候我的想法可能也会改变，或是有更新，然后而且每次来宾都可能是不一样的人，所以我觉得有一些问题是可以重复出现的。是，对呀。比如说那种什么最近发现的可恨的人类行为，我可能每一阵子都想到不一样的。对，这个就可以回去。会随着时间变换，对，是的。我比较有兴趣的可能是第一个，就是现今世界的制度有没有什么不合理之处？好啊，其实还蛮多的。我觉得现今世界制度吧，我会觉得我应该要先从那个比较广泛一点点的开始。我就觉得过于理想化的制度现在还存在着，就有点不太合理的。但是他们的包装是他们是修改过后的理想国制度。有具体的例子吗？就比方说，努力就一定有饭吃，大家把那个财产全部集中到一个地方，然后交由那个地方统一的发放，这样才能获得就是绝对的公平。那我觉得就是以绝对跟集中这两件事情，是我近期觉得就是有一些思考能力之后，就开始觉得这是不是好像哪里怪怪的。会不会太过理想化？这种感觉就是桃花源记的桃花香吗？还是桃花源？好像就叫桃花源是吗？
对，好像桃花源跟那个以前的乌托邦其实就是类似的概念。但为什么它可以类似？为什么他们会有就是为什么它只是理想状态？因为它真的就是太过梦幻了。就是变成说，大家都只要大家愿意努力，就都一定有饭吃。但就是人类或者是一些生命体，一定会产生一些惰性的个体存在，就没有办法太过于理想化。所以我觉得有些时候是真的没有办法把所谓人性或者是天性想得太过于美好，或者是太过于良善。的确。还有什么制度？我想一下哦。其实很多制度我就觉得很不合理啊。光一些奇怪的法规，像什么2段式左转啊，那个机车不能上国道之类的，这我是觉得是真的很不合理，小到这种程度不合理。然后大一点的话，会觉得就是体系的一些想不透的地方，有时候是我想不透的地方，然后有时候是觉得说，为什么这种东西居然还能动的感觉。就比方说，人家扣了，就是有一段扣的，然后它明明就是一些就是东拼西凑，然后有些可能甚至有漏洞，但是它可以走，它可以动，它可以运行。的确，才会有这种感觉。对，就只是它就是可能再加了某个东西，或者是拔了某个东西，就开始分崩离析，然后开始做一些奇怪的事情。这个我就不太理解为什么它可以这样子动的奇异的想法，这样有道理。对，所以我只能用那个比较空泛的那个举例跟象征性来抑制，因为直接讲太明显的话，我怕这边是我的频道会被捕击。OK， 好。对，就是我想到的是这些啊，因为我其实还蛮愤世嫉俗的。这我们都闷骚啦，就都假装是好先生，但没有。我想到更多了，就是现开始气了。对，要开始气了，那个火又点起来了。就是有一个我很不能理解，就是生小孩为什么不能考试？哇哦，我没有批判，但是我觉得蛮有一个挑战性的。这是我的一个想法之一啊，就是计划生育，它看起来就是目前实行过的历史当中不是什么好事，但是以就是理想化的计划生育，我会觉得说，为什么有些人一定要硬生小孩？有时候从生活中确实会观察到，对，生了而不养，这个到底是存着什么心态？对，有一些很明显，他就是想生，但是他完全没有要把它养好。对，这是我突然想到的一个真的很存疑的制度，跟乱喂流浪猫差不多。这个你不用更辣，我是太辛辣了。可是本质上就是自我感动啊，就是你让他的生命延续了，但他真的有过得快乐吗？那个被养坏的小孩以后会快乐吗？对，真的不好说，不一定哦。所以有时候是 same energy， 就是你做的这件事情，你不顾他的后果，然后你也没有付出多大的心力，你只是为了自己爽，跟你觉得哇，我人生达到了一个成就，我做了一件好事，这种感觉。那是事后就是时间轴拉远一点，事情真的是这样吗？这样。然后还有的话就是有些事情是有些制度是后面自己想一想就觉得好像该在那时段废除的，就是有一个是精英政治的部分。以前有实行过，台湾有实行过精英政治，就是日本时期在你的你必须月收入要到多少才可以去投票。但是我觉得以自己的偏见跟狭隘的理解来说，在某些部分、某些时刻是还蛮需要精英政治的。我自己愤世嫉俗的结果啦，就是稍微那个帮腔一下啦。我觉得，对这个做法一定有它的道理，所以我可能不觉得它一定是一个最好或是
最 OK 的方式，但是对，它是相较之下的结果，他一定有他的考量，对，他一定有他的考量，他会这个自我产生，除非那个除了那个当权者要巩固自己的政权之外，撇除这个因素，它是还蛮理想的一个方面。不过我也确实觉得，就很有可能大家可以听到这个会直接想到，就是有可能那个比较穷的人的权利可能会被牺牲，我也觉得有可能。可是你无条件票等值，会不会有产生其他的代价？我觉得是有的。比如说，这是我近期比较尴尬的一点，就是这人的应该说这个东西的票，这东西的票居然跟我一样同等效力，我觉得很辛辣啦。但是我也有同样的想法，因为说真的，我也不想评论智商还是什么，就每个人关心政治的程度就不一样啊。可是有些人就是他明明就是不关心政治，他就是硬要凭感觉投票。那如果他的感觉其实是被某些东西操弄出来的，或者是片面资讯得到了结果，我觉得比较微妙一点点。所以就是这个是我之前自己挣扎过。就是真的看到一些奇怪的乱象，就觉得哇，这种东西的票居然跟我同等效力耶！然后开始在思考说，以前的精英政治有什么样的利弊？那最后我是有想通了，大概是弊端太多，所以才消失。这个我可以理解，但是还是会有几个想法说，不要，就是说不要以收入来断定。不如来考试吧，但是又觉得好像既然有考试就会有题本。伊藤绿茶说的那个，我觉得也有道理，因为我也有想过这个问题，就是如果是制定考题跟标准的时候，你可能会有一些，毕竟我姑且学过教育，就是你只要是想要制定考试，你都会有一些盲区，是，你那个测验本身不一定能考到你真的原本想考的，而且对，有时候会有偏见啊，比如说。你没有顾虑到一些不同民族的人，你没有顾虑到一些不同社会经济定位的人之类的，就是很难确保有一个真的是对所有人都真正公平的考试制度。对，可是我觉得所有人都票本质，然后某些人可以被收买或操弄，也不一定真的就比较好。所以我对这个事情的看法是，我还真的不知道怎么样是比较对的，但是我不会无脑认为现在就是最好的。我觉得是可以讨论的。现在的真的还有待修改的空间，我只能这样讲，还有很大的修改空间，因为真的不是最完善，但是它行之有年，跟相对跟甚至是比较相较高准确度跟公平性相较啦，对，就我觉得猫猫只能说你先没有，就只能说，这个社会还需要大家一起共同维护，让世界走向更好的阶段。就是大家可以多关心，然后多思考跟多讨论啦。对，多参与一些社会活动啦。对啊，对呀，不要都想说什么政治好脏不要碰，那你就只会被想碰的人左右哦。对啊，对呀。而且我记得好像 idiot 这个词的词源好像就是不管政治人，还是好像是猫猫卡爱说的，我觉得也蛮有道理的，就是为什么对同性恋或是反正就是为什么对领养小孩有那么高的标准，但是你直接把他生出来就不需要有任何标准，这其实蛮怪的。这是一个蛮疑惑的一个点。现在有些是会着重在应该说。最难应该是单身领养小孩最困难。可是有些名就是直接生出来，然后也是单亲的，他不一定真的就是过得比较不好。对，反而就是那是属于那个生命个体的计划性生育，所以我就觉得他的规划一定会比所谓一般的双亲家庭更来的有系统一点点，对，所以我会觉得说不会比他们还要差啦，这样不会比一般的双亲家庭还要差的感觉，这样，然后我会觉得，
同性伴侣的话，是真的是挑战还是很大，就是真的还是大到一个还是在就是多数抱持着异样眼光的标准来去看待这个群体。对呀。所以还是想说，既然民法应该是修改了吧？既然民法都已经修改，为什么相关条文能不能相对跟进或者是调整一下呢？这种感觉。我想一下你先。我想说切回那个要贴题的话，就是为什么现在生小孩就不用考试呢？真的，我觉得很有道理。如果是问我觉得现在制度有什么不合理的，我想一下呢，也没有不能讲啦。我想一下怎么讲比较好。我觉得财产可以继承有点怪怪的。财产可以继承，因为有一些人他基本上就是因为他的家庭持有很多房屋，他就可以过上跟我截然不同的生活。你说有些人是真的可以靠收租过活的，我真的有认识这样的人。有，我也常看到。然后我跟他已经断绝关系了，因为他是跟我那个很多立场差太多的那种人，但是对他的人生可以靠收租过活，也就是他可以毫无任何压力的实践他的梦想，然后他还不实践梦想，快被他气死。对，但是就是这样。像我想要跑出来弄一个跟台语有关的频道，我还要考虑我会不会饿死。他不用哦，他甚至可以直接毫无后顾之忧，甚至可以把你想做的事情都做完一轮。对，而且为什么他可以这样做呢？不是因为他付出什么努力，是因为他投对胎。我就觉得这个制度有点怪怪的。虽然我不知道怎么样可以让它变得更好，但我觉得现在看起来就是怪怪的。对呀，而且他基本上就是因为他的家庭拥有那个房子下面那块地，所以在那块地上居住的人要辛勤工作交钱给他。Why？ 哇，这是真的是那个回到以前的那个欧洲的就是那个地主跟农民，对，一模一样啊，一模一样。农奴，他不是农民，是农奴，但其实是一样的。对 ，same energy。对啊。猫猫卡爱说会不会他没有梦想？不是，他就是跟我说过他有什么梦想了，然后就一直不去做，我就觉得这个人是在靠腰什么。不是他都有资源，然后那边不做，那边只会抱怨。对啊，我就觉得很烦呢。不然他把房子过给我啊。对啊，换你来收租啊。我想啊。高枕无忧。如果我有那些房子，我就不会说这种话，我就觉得这个制度很棒。一定大力鼓吹，是完全支持那个遗产税，遗产继承制，大家都来当我的农奴吧。救命！好，对，反正就是这样。还蛮有意思的。好的，够辛辣吗？应该够。耶、还蛮辣的，还蛮辣的。太好了，伊利说我很辣，我很开心。You are so hot 。谢谢 ，I'm so hot。天哪，越来越奇怪。好了，大家开心就好。对。那我们是要唐突的结束吗？还是要跟大家说个再见再结束吗？好啊。我们再见。哦，好，下次见。你们要宣传一下。宣传一下吗？下次见到你是什么时候啊？明天晚上8点半，老狼会来切头了。耶，讲台语，Mercury 有来看诶，嗨。对，对，我们差不多了。然后明天是8点半，打电动，用台语聊天。开心了，我终于可以休息了，打电动。
耶，打电动，很期待，很期待。好，那我其实要宣传的是同一件事，明天请去伊犁的台看我们打电动。对，没错，没错。好，那大家就明天见啦。Yep， 拜拜。我想一下要降落去哪里。好难想。物色一下。好啊。挑个会讲台语的好了。私心。我来找一下。我觉得菜鸡好像不错反正我降落去菜鸡那边的时候，还会讲2句台语。可以呀，好，可以吧？好，那我们就飞去那边吧。Let's go， 大家再见，拜拜，拜拜。